Hello， 各位回到 Starseed Soul Channel 塔罗频道的朋友们，大家好！非常感恩和荣幸，我们今天在频道当中又见面了。而在开始我们今天的大众占卜之前 ，Starseed 非常荣幸的面对面跟大家在镜头之前聊上几句。通过过去几年的个案连结以及跟大家的相互了解，可以说我们频道当中的朋友遍布世界各地，大家对于出行以及了解这个世界、探索这个世界充满了热情。最近大家都去了哪些地方，观看了什么样的世界，在新地球的感受和体验又是如何呢？可以说每次旅行对于我们来讲都不只是去到一个新的地方，是我们灵魂的回归和朝圣，也是我们和内在小孩合一以及相互陪伴的重要体验。我们的灵魂借助三维世界的时间和空间，暂时解离熟悉的生活节奏，重新感受自己，认识世界，认识我们内在小孩和我。在过去几年 Starseed 还未全职做我们的频道工作和灵性工作的时候， Starseed 也非常的喜爱借用年假的时间来探索这个美丽的世界。在前几年呢，曾经途经过韩国，也独自去过英国和澳洲等等的地方。每一个地方每一个国家都会带给我完全不同的感受。在韩国我们可以感受到韩式的文化以及城市的快速充满活力的节奏，而在英国走在古老的街道和建筑之间，会感受到历史遗留下来沉静的能量。而在澳洲，广阔的天空、海洋与大自然能让人非常容易慢下来，重新找回内在的平衡。我一直相信，旅行不只是探索外在的世界，也是一个重新整理自己，在繁复的生活当中收回我们灵感的过程。无论去到哪一个国家，旅程当中有一件事情确实是非常的重要，就是时刻保持我们网络的稳定。因为我们在到了当地之后啊，需要查询地图啊，查询交通线路啊，联络家人友人，有可能随时需要记录和分享在旅途当中的画面。如果抵达当地后才发现，没有网络，或是不小心产生高额的国际漫游费用，会真的非常影响我们整个旅行的规划和心态。所以呢 ，Starseed 最近也开始使用我们的 Sally eSIM， 这是非常优秀的一款国际漫游网络软体。 Starseed 实际体验的是 5GB 的上网方案，从下载我们的 App 到选择目的地、购买方案到完成安装，整个的流程非常的简单。在抵达目的地之后啊，可以直接使用网络，不需要寻找实体的 SIM 卡，也不需要更换原本手机里的卡片。而且我个人认为非常省时和优秀的一点是啊，一旦我们安装了 Sally eSIM 之后，未来前往其他国家的时候，并不需要再次的安装新的 eSIM， 只要在 App 里边重新的购买和启用新的方案就可以了。那我们的 Sally 提供超过200个国家与地区的上网方案，除了单一国家的方案以外，也有亚洲、欧洲等区域的方案以及全球方案。像这一次旅行啊，我们会途经不同国家，就可以依照自己的行程选择合适的方案，这样对我们来说方便、省时又安心，也可以避免意料之外的国际高额漫游费用的产生。旅行时我们有时候会使用饭店啊、机场啊，或者是咖啡店的公共网络，那多一层安全保护也会让我们更加的安心。如果最近大家也准备出国，正在计划下一个旅程，推荐大家试试看使用 Sally。现在下载我们的 Sally App， 前往我们的 sally.com/starseed， 结账时输入优惠码 Starseed， 可以领取 Sally 的上网方案和独家的85折优惠。我们的相关链接也会放在我们影片的资讯栏以及下方的置顶留言当中。愿每一次的旅行不只是带我们走向更广阔的世界，也让我们在不同的风景里边更靠近真正的自己。Starseed 在这里祝福大家畅游网络的同时，也衷心的祝福大家在这个三维世界的任何地点都是安全顺遂的，被宇宙牢牢的守护和托举。再次感恩大家的聆听，也感恩Sally带来的美好的连结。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进入今日的占卜主题吧。Hello， 各位回到 Starseed Soul Channel 的朋友们，大家好！感恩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喜爱，大家最近都过得还好吗？今日我们的大众占卜主题是内在小孩的传讯。我们通过神谕卡和塔罗牌帮助大家连接我们内在小孩，传递来自他和属于他的声音。希望可以通过本次的传讯来帮助大家连接和打通跟内在小孩真正的对话管道和窗口，也帮助我们进行同性的释放、了解和真正的疗愈。那当下呢，恰逢我们巨蟹的水星逆行，本身巨蟹座就连接我们内在的安全感、原生家庭、我们的归属感，甚至是我们的生存与否的危机感等等等等。所以在这个水星逆行的过程当中，有可能我们内在很多的
情绪和需求将被释放，也正亟待着我们的满足和疗愈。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和确定的时间点，我们内在小孩在当下将会发生，将会把他的心声和他的需求以及他的喜好、喜恶告诉我们，通过我们今日的卡牌，也跟我们真正的比肩携手走到一起，用他的方式来帮助我们进行更深层次的陪伴、滋养，以及对于未来真正意义上的更大程度的显化。那关于内在小孩这个话题呢，我们在过去有可能无数次的提到过，我们大众占卜，我们在星际学院当中有可能也聊到过，那我们在 Starseed Soul Healing 我们的冥想频道当中也做过疗愈内在小孩的主题。如果大家需求的话，也可以来到我们的冥想频道，连接一下我们内在小孩。那内在小孩究竟是什么呢？当我们的成长过程当中未进入社会化，那还在原生家庭当中，也包含了正在经历身体和灵魂成长的过程当中，我们会有一个小孩的原型。这个小孩的原型有可能就是童年的我们，或者童年我们的一部分。具体这个概念呢，最早期是由我们伟大的心理学家、心理学者荣格在1940年提到的儿童原型心理学当中。他将内在小孩描述为是一种人格，他像小孩一样脆弱柔软，渴望被关爱、关心和呵护。所以在我们的灵魂深处，在我们的人格深处，有这样的一部分的我们，因为呢，它陪伴着我们的潜意识，也包含了本我的一部分，在不断的经历人生的各种各样的环节，也正在经历着缓慢的成长。当然，每位朋友内在小孩的成长速度不一，或被疗愈的程度不一，它有可能也很大概率的会影响我们的表意识，影响我们的主人格，以及我们和高我连接的方式等等。所以内在小孩是否舒适，是否快乐，本身也对于我们身心灵状态的健康、饱和以及能量强大与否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这是一个非常重要不可忽视的部分，所以在今日的占卜当中，我们也会将内在小孩真实的声音传递出来，也帮助大家去找寻、摸索和 reparenting， 重新去疗愈我们内在小孩。希望可以通过今日我们大众占卜去连接我们内在小孩之余，也帮助我们去进行一次彻底的疗愈、释放和聆听，也帮助我们找到内在真实的声音和力量。也在这个水星逆行的过程当中，让我们看到我们的灵魂存在更多的层面、不同的面向，乃至于存在着不同的可能性，亟待我们的发掘。再次的感恩大家来到我们的影片，感恩我们内在小孩，也感恩宇宙。非常期待我们今日的抽牌和读牌，期待瑰丽和灿烂的讯息来到我们占卜的同时，也可以真正的帮助我们去分解、合作和沟通，我们当下和未来的灵魂成长和愈合产生不可忽视的神奇的作用和疗效。再次感恩大家，也感恩宇宙。这是我们今日占卜主题的介绍，希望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了解我们今日主题的同时，也能够理解到在我们灵性的成长和扩大，也包含了我们在地球升维的过程当中，我们将会接触到各个层面的自我，也希望通过这样的方式帮助我们看到在灵性探索的过程当中有如此多的可能性，以拓展我们的灵性视野，帮助我们做一个非常好的参考。进入我们的冥想部分之前呢， Starseed 跟大家来宣布一下今日的工作日程的更新和安排。首先第一个部分呢，是在我们这一个周末7月19日我们东京时间的晚9点，那 Starseed 会跟我们的会员做一场会员直播。而在场直播当中呢， Starseed 会跟大家再一次的来不同的了解一下近日的星象变换带给我们的影响，也包含了在未来一段时间我们要注意一些什么。那这个主题呢，本身在上一期我们的会员直播当中就应该跟大家聊到，有可能因为时间的耽搁，有可能因为我们直播的斩断等等有点耽误到了。那在这一次的会员直播当中，会继续的分享给我们的会员朋友。提醒大家是在下半年当中，其实有很多星象在逆行或者说马上要进入逆行的周期了，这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年，整个下半年也注定是我们进入真正的转折、蜕变，或者是人生大课题的一个阶段。所以希望大家在整个的下半年度，可以首先安顿好我们自身的身心灵状态的同时，也做好一个大的计划和调整。相信宇宙会在这个过程当中全情的助力和帮助我们，托举我们。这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呢，是 Starseed 的塔罗学院的秋季班，当下正在火热的招生当中。在秋季呢，从9月开始，我们会重新进入我们的塔罗初阶课的学习，在10月到11月也有我们的中高阶课。
希望呢，通过我们的初阶、中阶和高阶的3阶课程，帮助大家真正的完成塔罗入门之余，也可以逐渐的在各种案例当中完成我们塔罗的直觉性分析，最后达到可以熟练的掌握和使用塔罗牌传讯的目的。那希望呢，在秋季当中，我们可以真正跟塔罗结缘，也跟我们的 Starseed Soul Channel 结缘。Starseed 会毫无保留的将过去几年当中，在塔罗读牌，在各种个案的对应的过程当中所看到的、所学到和所感应到的一些经验传递给大家，也希望在这个火光爆发的时代，能够用这样的方式帮助大家集结更多的智慧，用灵性的技法和知识来真正的在这个离火时代找到我们人生的航线，也可以点燃和照亮我们的周围。好，这是第2个部分。第3个部分呢，是 Starseed 最近又重新开启了我们 IG 的图文占卜这个部分啊。我们讲的是水逆回归，因为水星逆行呢，会让一些旧有的事物重新的回到我们的生命当中。那这次我们的频道呢，重新回归的就是我们的图文占卜。记得在应该是3-4年之前吧 ，Starseed 曾经做过一阵子图文占卜啊。那本身呢，这也是 Starseed 对于卡牌最初的爱，也是我个人非常喜爱的一个部分。所以有可能在未来呢，每个星期的周末 Starseed 都会比较认真的为大家推出一个图文占卜的文案，也帮助大家呢可以通过文字和视觉来连接一下我们卡牌的讯息，也可以在每一个星期到来的时候能够感受到宇宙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智慧的声音。也有一些朋友反映啊，有可能大家不大容易去 log on 到我们的 IG 或者是Thread 上面，那 Starseed 未来也期望将我们这个图文占卜直接放在我们的 IG 贴文当中，可以让大家直接看见。总之，用最善巧的方式可以连接和帮助到每一个朋友，是我们频道的宗旨，也是 Starseed 最大的期望以及动力的来源。所以也希望在未来这个阶段，用更多的方式来帮助和连接到大家。在下半年度呢 ，Starseed 希望也可以重启我们的星际学院啊，因为这个剪片已经耽搁蛮久了，所以在我们的剪辑师阿森隆重登场之余，也希望我们在未来，在我们的星际学院，在我们的疗愈频道当中，可以有更多的好的内容传递给大家。再次感恩大家聆听，也非常的希望在下半年度开启一个新的灿烂绚烂的而多彩的灵性之旅，围绕着我们的卡牌，围绕着我们的灵性成长，让我们的生活更添一分光彩与荣耀。 Starseed Soul Channel 会一直在这里陪伴、疗愈和祝福大家。再次的感恩大家，也感恩宇宙。好，下面让我们进入选牌之前的冥想部分。我们会花几分钟的时间帮助大家来清理和净化一下我们周围的能量，以帮助我们对齐我们的各个脉轮。大家可以寻找一个安全的环境，在安静状况底下，在我们的身体感受足够的安全和空间的状况底下，可以轻轻的闭上双眼来放松我们的身体。我们会通过声音震动的方式来连接、净化和传递宇宙的爱给大家。让我们一同来聆听宇宙的声音。
好，感恩大家，也感恩宇宙。我们今日的冥想部分就完成了，希望可以帮助大家做一个快速的清理、净化，让我们的身体回归到安全、放松和轻盈的状态。希望通过我们今日的冥想来帮助我们打通我们的心轮，敞开一片窗口，让我们内在小孩可以走向我们，跟我们对话、对视以及携手。大家可以轻轻地调整呼吸，放松我们的全身，感受我们的心轮正在被缓缓打开，流动出很多的闪光的多彩缤纷的爱。这份爱也是我们正在连结和召唤内在小孩的爱，相信它会在我们的大众占卜当中出现，并传递给我们当下最需要的讯息。那关于讯息呢，也有可能关乎于我们当下的生活、成长、选择、情感、事业、财富或是家庭等等。期待今日的传讯带给我们神奇和最需要的讯息。那当下呢，我们有3组选项来连接我们内在小孩哦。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好，大家可以把卡牌和我们的天人石看成一个整体来进行选择。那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的参照天人石是一颗黄色胶花水晶石。它的背面呢，其实是好有语言讯息的，因为它是透明的，我们已经看到了，就读给大家，大家感受一下这颗天人石它本身的能量是如何的。这个讯息是 Everything I do will be successful， 我做的任何事都会是成功的。这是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的参照天人石，一颗黄色胶花石。我们中间的一副组牌，好，参照天人石是一颗绿色萤石。好，我们把它举起来放到光源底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颗萤石非常的透明，也闪烁出了非常神奇的讯息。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颗萤石的背面刻有的讯息是什么。我们看到一个非常可爱的小天使。好，下方的讯息是 Everything happens for the best。 好，任何事都为了最好最善而来，一切发生皆有利于我。这是我们第2副组牌的参照天人石，一颗绿色萤石。我们最右边第3副组牌，好，参照天人石是一颗棕蓝色的 Tiger Eye 虎眼石，它的色彩非常的浓郁，也非常的闪亮。好，其实在镜头底下我们也可以看到这颗天人石它层层叠叠的色彩和光晕哦。好，这颗水晶石给我们什么讯息呢？我们来看一下。I want the best and I got it。 好，我需要最好的，然后我得到。宝贝想要，宝贝得到的感觉啊。好，所以这是我们第3颗天人石。好，一颗棕蓝色虎眼石，好，给我们的讯息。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颗天人石它的色彩、光晕以及所带来的讯息给我们什么样的感受，来进行一个直接的选择。那我们的选项呢，直接就用天人石的方式呈现在我们的桌面上，这样比较方便大家进行一个 channel。 哪一副组牌是跟大家最有感应的呢？哪一副组牌是第一眼吸引到大家注意，想要连接和截取讯息的呢？
这是来自于我们内在小孩的传讯，所以大家可以凭着第一直觉来进行连接和选择。同样，这是一个大众占卜，所以我们的讯息有可能分散在不同的卡牌当中，大家有可能会对2组左右的卡牌有感应，以及有可能在不同的时间点会对不同的组牌有强烈的感受，想要重新连接等等。我们大众占卜为大家所用，如果大家对于2组左右的卡牌有感应的话，也可以排一个优先顺位来听取和接收一下当中的讯息，跟着我们的第一直觉就没错了，跟着我们内在小孩的声音就没错了。想要的朋友们，就让我们一起来进入今日的抽牌和读牌吧。选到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一颗黄色浇花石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今天我们通过卡牌来连接的主题呢，是我们内在小孩的声音啊。我们做一个内在小孩的传讯，来看一下内在小孩有什么话想要告诉我们。有可能当中的传讯也包含了当下我们的生活、灵性成长、事业、生活、情感、健康等等的方面和领域。只要在卡牌当中体现 ，Starseed 都会传递给大家。也希望通过今日的传讯，帮助大家取得内在小孩的声音的同时，也可以打开心之门，跟我们内在小孩开始有比较好的联络和能量的疏通，帮助我们一点一滴的去找回他，去完成陪伴他的成长，也完成我们内在的某一种疗愈及进化。好，那对于我们的一颗黄色浇花石，首先来看一下我们的 Oracle 主牌给我们什么样的讯息，我们来揭晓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啊，第一副组的朋友，我们的讯息是16号牌 Ancestors 祖先们。好，这是一套 Healing the Inner Child Oracle啊，它就是治愈内在小孩的神谕卡，所以 Stars 也非常的希望在今日呢，能够做出这样的一个主题来帮助大家去连接我们内在小孩的声音。16号是祖先的声音啊，我们可以看到圆圆的白日高挂在天空，有一丝梦幻啊。然后我们在云影当中荡着小船，跟大地的萨满之灵，或者是在城市的后面，我们正在接近自然，有一片可以投靠的港湾。我们可以看到在整个的云层的背后有非常之多的萨满之灵正在朝着元日进行着他们的进发，仿佛也是祖先对于我们遥远的守护和守候。这有可能也正在激发我们回归自然，回归到我们本身的生物性上，去寻找我们内在的完整的生命力和需求。我看到第一副组的朋友，你们有非常具有萨满之力的祖先在你们的左右。有可能呢，这关乎着我们整个 DNA 链条的延续，或者是我们整个的家族成长的背景里面曾经陪伴和守护，以及出现在我们人生当中重要的一些灵魂。那我看到也有一些朋友，你们本身和祖先连接其实是非常紧密的。有可能他们呢是非常的照管大家，有可能他们在你的身上看到了自己，以及看到了能够去延续家族的星星之火和荣耀。第一副组牌的朋友，我看到有可能你们和太阳和月亮的连接也非常的强烈，有可能你们是太阳的小孩或者是月亮的小孩。总之，祖先在你们的前后左右守护你们的时候啊，同时也在给你们非常重要的一种关注。在告诉第一副组牌的朋友，你们并不是孤独的，还有很多时候你们可以通过跟自然以及跟大地，或者是跟天空当中的日月进行连接的方式，去找到我们内在非常重要的、非常需求的一股能量。也有很多宝贝，我看到有可能在最近的生活当中，你们是有一些迁徙的，有可能是搬家，有可能是要到新的工作场域，或者是要接触一些新的人群等等。祖先都用他们的方式在鼓励你们，你们可以进发的非常顺遂，走得非常远。我还看到祖先让你们并不是孤单的，所以会经常送来一些家族当中的灵魂家人，或者是灵魂的伴侣来到你们的身边。我认为第一副组牌朋友你们是无分别的，所以有可能你们接触的有可能是朋友啊，或者是人群，或者是人群的背景以及灵性 channel 连接的方式是林林总总的，但总归你们可以在这当中看到有非常重要的透亮的星星之火正在他们当中传递开来。你们的心灵非常的纯净，同时有可能最近的一段时间，包含从当下到下一轮满月开始啊，因为今日是新月嘛，因为最近我们看这个大众占卜的时候是新月的前后，所以有可能很多朋友你们会发现未来这2个星期当中，你们会逐渐走向内心当中的成熟、深邃和平静，也有可能外界的一些干扰和杂讯正在渐渐的被剪断。所以祖先也在用他们的方式来告诉第一副组牌的朋友，你们的内在小孩跟祖先非常非常的相似，有可能长得或者是性格或者是天赋方面的传承是一模一样的。
你们的存在是完美的，还有就是你们拥有非常强大的希望。在做任何事情的过程当中，像我们的这颗 crystal 一样，祖先在告诉你，你可以轻易的去获得一些新的可能性，并且达成成功。那成功的机会呢，有可能在未来2周开始，很多第一副组合朋友会渐渐的摸索到这个成功的门路或者是途径。也有一些宝贝，你们会发现你们更容易去找到内心当中的归属和安全感，你们更容易去释放内心当中的某一种压力和不安全。好，这是祖先带给大家的，也是内在小孩在跟你们说的。接近祖先，因为他们就在祖先的身边，可以得到满满的守护和照应的同时，也能够仰望天空，看到属于我们的目标，以及有可能内心当中不灭的火焰，其实一直在用天空和闪烁星星的方式，或者是大地当中林林总总的星火的方式在传递出来。所以我觉得第一副组合朋友，你们内在小孩其实是活跃型的，没有完全沉睡，或是没有超级受伤，好吗？我们看一下内在小孩的声音是什么？我们看2颗牌非常可爱，有没有？而且是绿色系的，所以你们的心轮是比较打开的。首先我们可以看到 humor 幽默。那我们可以看到弥勒菩萨在这个卡牌当中出现了 I choose to focus on the lighter side of life。 好，我选择去集中在生命当中比较有光的一面，我选择去瞩目生命当中有光、有光彩、有光照和快乐的一面。所以我认为很多第一副组合的宝贝你们其实灵魂具备非常强大的创生快乐、创生心轮能量的力量。因为我们可以看到，都这个元日的左右都是这个深绿色、浅绿色的这个圈圈所以也有很多第一副组合朋友，你们本身是传递快乐和幸福的、幽默和轻松的内在小孩。我看到你们内在小孩其实本身有这种海豚 dolphin 的能量，你们喜爱幸福的事物，你们喜爱清淡的可爱的事物，你们喜欢没有边界、没有差异性的去连接这个世界以及连接周围的人，你们总是愿意为周围人带来欢笑。我们第2个卡牌呢是 happiness 幸福和快乐。I am aware that being happy means that I am on the right path。 我警觉到，我察觉到，当保持快乐的时候，我在一条对的路上。所以我觉得很多第一副组合朋友，你们要检视和询问一下自己，最近你们快乐吗？因为你们内在小孩是通过快乐在传递能量和发力的。如果缺失了生活当中的一部分幽默、一部分轻松、一部分简约和纯真，有的时候内在小孩会感受到无力，甚至感受到沉埋。我也看到有一些第一副组牌的朋友本身你们有可能有非常别的快乐基因传承在你们身上，有可能你们对于喜剧、对于欢笑以及对于让人感受到幸福和满足感的事物特别有感应。我看到你们的心轮和内在小孩的颜色是绿色的。再者就是最近你们需要让自己真正的开怀大笑一下，内在小孩需要用这样的方式来打通跟你们的能量交际的管道。更多朋友，我看到内在小孩也希望你们可以经常扬起嘴角，开口笑一笑。这样的方式也会帮助你们去贯通能量，敞开我们这个能量管道，去更好的 channel 到高我的讯息。这高我的讯息当中有可能来自于祖先，也来自于我们在这个3维世界的学习。因为我们看的数字是16号，6本身也是一个 master number， 一个大师数字，在告诉我们本身在3维的实相当中去学习贯通智慧，也学习贯通某一种真实的技巧和技能，让我们在生命和生活当中得以让我们本身的能力可以显现出来。第一副组合朋友，其实你们是非常具有深刻的智慧和潜力的你们是非常具有潜力的宝贝。还有就是我们看到很多绿色圈圈，包含这个池塘也是一个绿色圈圈所以更多朋友有可能最近你们会比较容易打开你们的心轮和打开你们的社交圈，你们也容易去连接和 channel 到一些新的事物。如果这些事物让你们感受到充盈、丰盛、欢笑、喜悦这就是对的信息好，我感受到第一副组合朋友内在小孩是绿色的，非常可爱。好，下面我们看一下 Tarot 有什么样的讯息给我们。 Nine of Pentacles 金币9号。然后我们第一副组合的宝贝有可能比较喜欢自然小动物，你们和弥勒菩萨非常的有缘弥勒佛好。Five of Swords 宝剑5号。Queen of Pentacles 金币王后的正位。
The Chariot 战车牌的正位，我们再抽一颗，看一下有什么信息要出现啊？有2颗飞出来啊，我们看一下讯息是什么。Four of Cups in reverse and Seven of Pentacles 金币7号的正位。内在小孩在告诉大家啊，你们本身是非常丰盛的灵魂啊，你们的灵魂之前生活的地方是不缺物质、不缺丰盛感、不缺任何的资源的。本身这个金币9号有可能正象征着你们过往的生活经历，或者是你们内在小孩本身的样子，以及有可能你过往曾经生活的维度和星球等等，它带给你们内在的印记是什么？有很多宝贝有可能会感受到啊，你们在3维当中承载着一些压力，有可能人际关系上的，或者是关于财富的流通上的某一种压力。但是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当你们感受到某一种危机、某一种矛盾，或者是某一种竞争啊、比较啊、evil eyes 等等的信息的时候，这有可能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现象，在告诉你们，你们其实是比较丰盛的。当你们感觉到偶尔如履薄冰的时候，反而这是一个重要的证明你们本身来自于丰盛。有可能在3维的世界，有可能在跟很多灵魂交接的过程当中，你们多多少少会觉得自己是异类，或者经常会感受到内在某一种不安，甚至你们会压抑你们本身创造丰盛的本能性。但是内在小孩在跟你们讲的就是，当你们想要、当你们需要的时候，宇宙永远都有一个源头在给你们源源不断的可能性和希望。第一组的宝贝并不是来受苦的，我看到内在小孩总是在告诉你们，你们可以让自己拥有很多、很丰盛，甚至是很能够去引导、浇筑和给予这样的一个信息。我们看到 Queen of Coins 金币王后牌出现啊，也包含了你们在家族当中的神圣阴性能量，比如说祖母啊、外婆等等，也会经常给你们带来很重要的一些宝藏或是好的机会，这个是福德的体现。那当下呢，这个时间点是你们可以再次启程和出发的时间点。有很多宝贝，你们可以在内心当中给自己比较多的希望和机会，不再拖延。甚至呢，如果是在金钱和财运这个部分有所顾虑的话，第一副的宝贝，你们可以在最近就是这个7月开始啊，让自己一点一滴的开始去积累对于财富的感应、财富上的审美以及财富上的承接力等等。整个这个月份开始，你们将会发现，你们过去播撒的种子是比较容易成功和成熟的。而且很多宝贝，有可能你们当下在行动上多少有一点停滞，或者是偶尔行动很快，偶尔行动很慢。最近这个周期呢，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你们本身走在一条对的路上，特别是在事业上、财富上，或者是自我的建设上，这条路其实走得比较宽阔，所以你们很快将会看到非常好的机会和可能性将会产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信息啊？宝剑3号， Queen of Wands， The Sun， Nine of Cups， 圣杯9号，我们看到2个王后、2个9号牌出现了。我们再继续抽牌看一下信息是什么。好，这边我们出现一张 Two of Wands in reverse， 本身是正位飞出来的，然后飞到了逆位，我们再抽一颗吧。好，我们看的讯息是 Five of Pentacles 金币5号的正位，这个讯息是什么呢？看起来非常的简单而有秩序啊，一言以蔽之来讲，就是第一副阻碍宝贝，当你们保持心轮的太阳敞开，当你们保持赤子之心的时候，你们是最丰盛的，你们接近任何的资源，你们接近任何的可能性。当你们可以让内在小孩经常保持欢乐、敞开、明朗，保持某一种真正的无忧无虑和自在的时候，你们会发现机会是源源不断的。但同时，我们第一副阻碍朋友有2个极端，我看到你们过去曾经因为去展现这一部分内在小孩而受伤，或者有可能周围有人嫉妒你们，经常会打压你们的这一部分内在小孩去发展自己。比如当你们可以很轻松的去得到一些什么，当你们可以自在去欢笑，当你们可以非常挥洒创意的去做自己的时候，当你们可以拥有很多宝藏的时候，有可能周围会有一些能量来压制你们，而他们本身内在是匮乏的。不管这个能量是我们周围的某一些女性的人物啊，打个比方，比如说母亲啊、姐妹啊，或者是你们的某一些女性好友等等，
当然我看到其实我们生活在这个三维世界当中，能量错综复杂，所以有很多人因业发现因业被我们发现来到我们的人生当中。所以我看到第一副阻碍宝贝，你们需要照见的就是不管周围的人用什么样的方式图改变和踩踏你们，或者在试图去更改你们本身的状态和面貌，跟他们的低频率进行同频，你们需要一直保持内心的光。因为我觉得内在小孩的声音非常的简单，就是我们就是丰盛和快乐的。我们看到这个 sun 上边的这个词汇是 happiness and success， 就跟我们的主牌当中出现的词汇非常相似。我们这边有 happiness， 那我们这边有 humor， 甚至是大笑和欢乐以及或者是光明等等的这样的一个含义那我们这个 stone 上面我们也可以看到有 successful，Everything I do will be successful， 我做的任何事情将会是成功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第一副阻碍朋友的赤子之心。而我认为有可能在过去的几年的经验当中，有可能3到5年或是周围的一些人，让你们总是会感觉到你们不能去拿出内在小孩的这一部分，也间接的会让一些朋友跟我们内在小孩的这一个部分进行断联。而我认为这是一个你们可以重新去直视它和再次联系的时间。我看到你们有可能呢断联的时间比较长因为这边金币5号既代表了某一种匮乏，也代表了我们看到2个人在这个窗的左右对坐，其实你们都是拥有资源和可以去合作共赢的。但同时呢，在这个阶段我们可以看到权杖2和金币5号代表了内在小孩有可能最近跟你之间的连接并不是很多，他渴望走进你，他渴望用同样丰盛和自在的方式跟你去享受荣耀，享受自在和安全。所以很多第一组的朋友，我看到有可能最近这段时间是你重新去迎向内在的光，并且走向某一种幸福的开始。那今天我们传讯内在小孩的声音如果从三维客观上来讲，有可能一些朋友在最近的半年当中感受到工作和人际关系有点如履薄冰，有可能你们会在金钱这个议题上有的时候是过不去的，你们家中有可能有母亲的或者是母性的一些议题，有可能你周围的人际关系当中会有个别的人物，特别是比较爱好争斗和善于嫉妒的人曾经重伤过你，但是他没有伤害你的内在小孩，能够伤害他的只有你，或者能够屏蔽他的只有你。因此我看到在最近这个阶段，很多第一副阻碍朋友，你们需要重新的去直视他，面对他和找到他，并且找回你们生命当中最本真的东西，就是无条件的快乐。当无条件的快乐可以出现的时候，我相信丰盛以及这个lighter side， 就是生命当中有光的一面，将会在你们的生命当中重新闪亮。那我们看这个卡牌其实也是非常玄奥我们看到这个云层背后有很多迷路，它本身象征的就是灵魂家族 soul trap。 然后我们看到这个云层背后或者是海浪背后有很多小海豚，有没有？他们都在围绕着一个光影正在进行旋转。所以我认为很多第一副阻碍的朋友，你们本身具备巨大的领导力和引发丰盛的力量，那引发它的这个引擎或者是按钮应该就是快乐，做让你们觉得快乐和轻松的事情，代替让你们感受到如履薄冰和不安以及心伤的事情，跟内在小孩更多的协作，代替跟他隔着一段距离，甚至对于自己产生某一种怀疑。那我认为有一些宝贝，你们最近在一个临界点上，就是相信与不相信，或者是我应该让自己快乐，还是应该让自己谨慎压抑低调一点。你们一定要无条件的选择快乐，并且为了快乐去进行行动，这样的话你们做的任何事情更容易获得丰收，并且更容易快速的取得成功。金币9和圣杯9代表了本身你们是让灵魂非常骄傲的重要的存在，而且你们非常容易有这个 wishes fulfilled 实现和显化愿望的能力。而这个能力呢，在你们内在小孩当中其实是简单的挥一挥魔法棒罢了。我看到其实有可能对于你们来讲，最近要有很多事情要让你们去冲锋陷阵比如说有可能在这个7月开始，你会觉得非常的忙碌，时间在变得越来越快，而且周围好像有很多眼光，很多声音，甚至你有可能在告诉自己，我不能让自己再输一次我不能让自己暴露我的短板，让周围人失望，或者让周围人看到我的不足。第一组的宝贝，你们是完美的，哪怕你们的短板在你们的灵魂深处也具有它的纹理。所以我看到在本身你们可以释放和快乐，以及可以轻松面对任何事情的时候，你们也更加容易接近成功。你们内在小孩本身到来就是为了让你们丰盛而不是让你们去感受压迫，或者是感受心伤和失落。
如果过去曾经有人让你们感受这些的话，我们可以把它称为一个灵魂的课题或一个业力的课题。但是很明显，在这个7月划分一个分水岭，过去的业力已经过去了，并且你们的祖先在用他们的方式帮你们去屏蔽非常多的 evil eyes， 比如说不良好的信念恶意负面的震动或者是对于你的不良好的期望我们讲的是诅咒好了，这些都会被祖先牢牢的屏蔽住，所以你们在未来成长的路上是非常安全的，而越是感受安全，越是感受无限丰盛和快乐，你们越是会成为这样的一个形象。所以大家在当下是否感受到这一份动力？是否感受到内在小孩在传递给你们非常真实的信息呢？因为我们做内在小孩传讯所以这个讯息会比较简单，比较直接和明朗一些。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一些讯息Eight of Wands, The Lovers in Reverse。 我们再继续抽牌来看一下还有什么信息。 Justice, Six of Cups。 我们再抽一颗牌 Four of Wands。 好的，如果过去在情感上曾经受过创伤，总之第一副组合朋友，你们在某一个阶段曾经受过重要的创伤，而这些创伤本身有可能跟信任有可能跟修复心轮，还有可能跟嫉妒以及比较或个别的冤亲债主是有关系的。在今年是一个业力可以收尾和平复的年份，有可能也因为这样的一个原因很多第一副的宝贝，你们本身在事业上或者是名利情关感情上，或者是你龙卷风一般出现在你们事业当中的事情有可能在过去的一段时间曾经给你们很大的影响和震动，甚至有点改变你们的性格，让你们变得比较焦虑多疑，或者你们会怀疑人生当中真正的美好是否会产生。你们对于纯洁的爱、纯洁的信任产生了非常大的信仰上的震动。那权杖8和恋人牌的逆位代表了各位朋友在过去一段时间曾经失恋过，而某一场失恋或某一场契约关系的解除，对于你们来讲也是一个封印内在小孩的分水岭。所以很多朋友，你们需要回过头来看一看，你们内在小孩是否在某一个阶段突然不再活跃，你是否和他在那个时候断联了，你是否在那个时候开始不再信任完全的纯真的纯正的爱。而在现在这个阶段，当内在小孩重新出现在你眼前的时候，他也正在用他的方式重新告诉你，这一切是业力的天平balance 之后的结果。那宇宙当中呢，有一个真正的公平法则，所以他有可能在告诉你，就是曾经过去伤害过你的人事物首先将不再出现。第二点就是你的 ancestors， 你的祖先会帮助你去做所有的事情，也包含了业力的平衡，包含了拿回你的正义，拿回你的主权等等，我们把这一切可以交给宇宙。而且我认为第一组牌的朋友，你们的祖先非常的保护你们，他们看到一切，他们了解一切，宇宙的公平之手将会平衡我们的业力，将会送来正义。所以我认为有很多宝贝在未来的一个阶段开始，你们会发现人生将逐渐走向某一种平衡和平等，你们将会重新结缘非常重要的伴侣。是在未来的下半年度当中，有很多朋友你们会走出某一种信任的困境，再次的去走向你们有善缘的人群，你们可以重新结缘，也可以建设属于自己的家庭。我也看到很多朋友本身在恋爱这个议题上你们内在其实当下有比较多的疑问，甚至你们在缺失某一种信任和激情的同时，有的时候也会有一种随天命而安排吧，一切随缘嘛，这样的一个心态。说是淡定了也好，说是成熟了也罢，有可能很多第一副组来的宝贝，本身你们内在小孩让你们做到的并不是成熟，而是重新可以去理解你们值得快乐，你们值得让自己去看到光和爱的一面，你们值得让自己理解到宇宙是公平的，你们的人生也是公平的。哪怕很多时候你们不会再回首去遥望那个过去，某一个让你们伤心，某一个你曾经穿越过，曾经勇敢逃离过的过去，但是我们这个圣杯6号和权杖4号告诉大家，当你们可以很好的去对过去有一个告别，当你们可以重新去拥抱内在的 innocence 无邪的时候，我们对于爱的某一种错误的信念和信仰将会被拔除。当下是7月从7月到10月，有很多朋友将会去拔除掉内心的不被爱或者是不能信任的某一种信仰，你们将会回到一种
平衡的状态，这本身是灵魂原始和最初的状态。内在小孩会协助你，让你在能量的循环当中越来越平衡，也会添加更多爱、光和幽默的智慧，让你的生活可以充满了光的能量。我看到内在小孩其实在用他的方式，用他的权利在鼓励我们第一副组合的朋友，大家可以感受到吗？你们内在其实如此爱自己，你们内在其实本身并不是幼稚的，相反它充满了自然的光的能量，这种光的能量也会非常容易帮助到第一副阻碍朋友轻易的打破一些旧有的限制性信念，并且可以让你们的人生走向某一种丰盛，不管是物质上的还是情感上的，或者是重新 grounding 你们的海底轮。对，第一副阻碍宝贝，我可以看到最近有可能内在小孩在帮助你们去打开心轮和太阳轮的同时，心轮和太阳轮将会发生比较好的整合，这是未来2个星期当中会发生的。逐渐的这股能量将会下沉，在我们的脐轮和海底轮当中形成力量。那在未来3个月左右，很多宝贝，你们的脐轮和海底轮将会重新的修复和重新的扎根。我认为在未来有很多宝贝将会迎来好事，不管是大家需要一个稳定的或者正统的 offer， 还是你们在职业资格考试当中需要机会需要成就，需要答案和结果。也有一些宝贝本身你们最近在情感上将要修成正果，有可能这跟之前的人物并不一样，但是当你们的生活和生命已经 align 到一个新的时间线上的时候，好，新的时间线，这个维度的地球的时间线将会帮助你去学习如何快乐和简单的营造、创造以及吸引无条件的丰盛。所以祝福大家好吗？第一组牌的宝贝你们需要做的是不再压抑自己。我们看到是 Magician， 相信你们显化的力量 and the wheel of fortune，命运之轮，幸运站在你们这一边King of Swords。 所以说我们宇宙神或者说你们的指导灵，或者是你们的扬升大师本身就将幸运以及可以言说未来的机会送到你们的手上了。所以第一组的宝贝，你们其实是非常的自由，以及你们其实可以较高的判断职权和机遇。从现在开始，你们可以选择你们的幸运点在哪里，也包含大家可以去写一下幸运日记和感恩日记。我看到这些事物将会在未来3个月到半年当中比较快速的达成，最晚在明年4月左右大家的希望可以落地。如果一些宝贝你们打算去开设公司创建品牌你们希望让自己有一个比较安稳和活跃的生活环境以及场所的话，这一切都会达成。King of Swords 代表了你指什么，你指哪里就打哪里，所以幸运本身在你们的左右。为什么内在小孩给出这么重要的或者这么 powerful 的一个信息呢？因为我看到很多第一组的朋友，你们的灵魂来自非常重要的灵魂家族，而这个家族当中不管是祖先还是有可能有很多已经扬升好了的灵魂，在用他的方式去照管你。原因是什么？原因是你有着跟他们一样的本质，也代表了很多第一组牌的朋友，你们很善良，你们有很好的善的根基，并且你们也有机会跟祖先一样走向扬升。而这样有机会的你们本身在3维世界，除了受过去的业力运转之苦以外，你们并不需要承受更多的苦。所以我看到第一副阻碍朋友，你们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你们可以良善的分别什么是你们想做的，什么是你们不想做的，甚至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什么是善的，什么是恶的，去大胆做你们的选择。而你们的转运呢，本身在你意识到自己是无限和无穷的时候，转运就会发生。所以我们看到有 Magician 配上我们的命运之轮，配上我们的宝剑国王，是这样的一个意味。也有些宝贝在今年的秋天10月左右，你们将会迎来非常重要的好机会和幸运点，或者是转运点。如果一些宝贝觉得我最近并不是很顺利，内在小孩在告诉你，让自己快乐，让自己轻松，让自己打开心轮，让自己暂时的可以做回自己，不要去看、去管、去顾周围那些经给我们深刻影响，甚至 involve 我们，把我们席卷其中那些夜风。你可以稳稳的回到你的世界，而最近呢，回到各自的世界，去安稳的经营属于我们维度当中的实相，是每一个朋友当下面临的课题。而你们也是一样的，我相信你们可以让自己从某一种匮乏当中拔得解脱，也可以在未来这个维度的世代当中去用爱和光延展出非常稳定和繁荣的一个局面。这就是你们内在小孩以及你们的指导灵想要告诉你们的。
因为我们今天出现的是祖先啊，所以我们就说我们内在小孩和祖先一起在告诉大家的。而你们内在小孩本身跟祖先的连结是非常的强烈，或者是他们经常会走在一起，他们经常会通讯。所以如果很多朋友想要去channel到祖先的讯息的话，你们也可以去打通内在，经常聆听内在小孩的声音，做他喜欢做的事情，感受他的感受，接受他的感触。我相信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会有非常自然的一程回归，你们的灵魂也在走向新一程的成熟。所以祝福我们第一副组牌的朋友。星座上来讲啊，首先看到土象星座摩羯、金牛、处女座看到巨蟹座、天秤座、双子座，当然我们的风象星座有水瓶座会出现。少数宝贝呢有火象星座在星盘上，星座是一个参考，把信息送给大家。最后看一下建议和指引在告诉我们什么。第一张我们看一下Touch a Star， 有没有大家看都是绿色的信息啊？所以第一副组的宝贝，你们内在小孩有可能穿着绿色的衣服，像是精灵一样，非常的可爱。The more you try, the higher you can go， 好吗？你去尝试的越多，你可以跳跃的范围就越广阔，你可以去的位置就越高。所以很多第一副组的朋友，我们可以看到有没有这个 Touch a Star or Touch the sun, touch the moon， 就是我们可以去接触到天空所以我觉得其实你们是非常自由的，而且你们本身的发展是没有上限的。如果你们认为当下的工作、人际关系或者是某一种压力的束缚压抑住了你，或者是让你感觉到你是有一个天花板的，第一组牌的宝贝你们没有，起码你们内在小孩认为你们和天空以及大地是最好的朋友，你们在这个广阔的天地之间是无限自由的。所以如果一些宝贝最近呢，你们打算给自己新的机会，你们打算一飞冲天、一鸣惊人的话，宇宙会给予你们非常好的空间和机会。我看到你们本身是为了闪耀而来的，所以大家完完全全可以去做一些所谓的更加自由、更加创意、更加离经叛道的事情，这是这个水瓶时代的主题。那我们看到这张牌其实本身跟愚人牌也比较像跟我们的星星牌也是有连结的，所以我认为有很多第一组的朋友，有可能最近你们在打算去尝试一些自由业啊，或者是跟网络或者是跟大众传媒相关联的一些领域等等。无论你们走向哪一个行业，无论你们想要去做什么，在这个环境当中，你们永远都要记住，你们可以更高更远的去突破旧有的制限，尝试更多的可能性，这是本身内在小孩和祖先给你们的权限，大家一定要用到，好吗？那我们这边还有非常可爱的精灵在你们的左右第二张呢也是关于我们的 Inner Child Oracle， 给我们19号，我们的主牌是16号，那我们的副牌是19号。19号是 It's never truly the end 这条路永远都没有尽头，或者是我们认为的尽头其实有更广阔更深邃的探索空间。信息是 Beloved, in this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好吗？相信这个过程，爱与被爱，在被爱当中，这一切将会被转换成为最好的状态。所以16和19号，很多宝贝最近你们在完成一些什么吗？或者是你们当下重新开启一些什么？那6和9本身也都是大师数字我认为有可能这是一个现象和信号，告诉我们第一组牌的朋友，最近其实你们在一个转折点，或者是某一个小的卡点上，你们迈出的一步就是一大步，要不然就是不迈。所以我认为在7到10月之间，有很多朋友有可能将会做出很大的事情或很大的调整，有可能在性格和心理状态上也会有很大的变化。那我看到有一些宝贝，你们最近有可能正在去完成一些事宜，不管是工作的，或者是内在成长的，或者是跟内在小孩通话之后跟内在小孩和解的一些事宜。那我认为不管这些事宜是什么，你们都需要很放松的去释放旧有的情绪压抑和不快乐。我们看到的正在完结的事情，有可能会成为一个新的开始，所以这个选择权和指挥棒在你们的手上。祝福我们第一副组来的朋友，可以通过你们的智慧以及快乐的安全感、快乐的创造力，去一飞冲天、一鸣惊人。我认为在未来的几个月当中，你们具有非常强大的可能性。最近这个海王星正在我们的这个牡羊座，所以我认为有很多宝贝，你们当下其实会产生很多想法去创造和合作。我认为这些想法都是非常好的，而且有可能跟你们去合作的人本身就是潜意识跟你们有业缘的人，有可能就是灵魂家族的家人。有很多朋友最近有可能你们比较注重的是稳定性的实现，就是在一些事情在发展的过程当中吧，你们不太喜欢太多的变数，
那反而当我们思考的时候，当我们去加上了稳定性这个土能量的考量的时候，我们会有一点行动缓慢。但是我们还是讲啊，第一组牌的宝贝，你们要么就不动，要么就走一大步。所以我认为在未来的起码半年当中，你们将会跨越几个大步，并且 touch a star， 你们将会摘下一颗星星和成为一颗星星，好吗？祝福我们第一副组牌的朋友，你们认为的结束其实是一个新的开始。当你们想要去结束和设法改变一些或者转换一些事物的时候，比如转换职业的轨道啊，转换你们的感情，转换你们的生活的时间线和地理线等等。好 ，everything will be okay。好，在祖先和时间的引导之下，一切将会被守护的非常非常好，好吗？祝福第一副组牌的朋友。那今天我们所有卡牌解读到这里，非常感恩跟第一副组牌的内心小孩进行非常好的连结，帮助大家进行一个传讯。那有可能因为是内在小孩的主题啊，所以 Starseed 传讯的方式跟之前有可能不太一样，也非常希望用这样的方式可以帮助到大家。那我们今天所有卡牌阅读到这里，感恩大家的聆听和连结，欢迎大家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在我们的 Starseed Soul Channel， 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选到我们第二副组牌一颗绿色萤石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今日我们通过卡牌来连接主题是传递内在小孩的讯息。我们会通过神谕卡和塔罗牌帮助大家来连接我们内在小孩，看一下他有什么话要说。那有可能呢，这些话语关乎着我们最近的生活，然后有可能关乎着我们灵性的成长，或在事业和情感上一系列的转变。总之出现的讯息 Starseed 都会传递给大家，希望可以通过今日的解牌帮助大家取得讯息的同时，也获得满满的疗愈能量和爱。对应我们的一颗绿色萤石，首先来看一下我们的主牌 Oracle 给我们什么样的讯息，我们一起来揭晓一下第二组牌的朋友。好，这是一套 Healing the Inner Child Oracle， 我们看的是43号 Surrender， 臣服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内在小孩在枫叶上翩翩起舞啊，有可能这是天际当中的一抹淡光的背景，我们也可以看到光透过云层将太阳或是月亮的能量传递给我们天空的这个共识性的能量场在我们背景当中呈现。我看到第二副组牌朋友，这是43号的讯息啊。首先内在小孩告诉我们一个很简单的消息，就是 surrender， 请臣服，请顺流，请信任生命。也有很多宝贝有可能最近这个阶段呢面临着人生的一些转变，有可能你们会不知道应该往东南西北哪个方向去飞，但是内在小孩仿佛有他们自己内在的主见哦，他们有可能在告诉第二副组牌的朋友，随着风的方向，随着光的方向，只要你是放心、称心和自在的，这一切将会被很好的安排。我也看到一些宝贝，不管你们在生活的高低起伏当中，有可能偶尔会有一丝的就是我们大人这种挣扎的想法。挣扎有可能是努力啊、认真啊，或者是比较成熟去看待问题而产生的紧迫感、局促感。而第二组内在小孩呢，反而会让我们很多第二组的宝贝更加安心下来，因为只要你们是安全的，只要你们是可以臣服的，一切反而有可能会发生在更适宜的时间点，会以更好的方式被组合排列到我们的生命。我们还可以看到这边有可爱的猫猫，或者是我们周围有可能有很好的友伴，或者是灵魂的伴侣等等在陪伴我们，所以这个旅程对于第二副组牌朋友来讲也并不是孤单的。那43号呢，本身是一个灵性的数字啊，告诉我们在三维世界当中边做边学习，边学会去 grounding， 边学会通过高智慧的信息和语言来传递给我们自身，通过我们的耳轮和喉轮进行表达。所以我认为很多第二副组牌的宝贝，你的内在小孩其实有非常通达的智慧，在整个这个 aura 上看到是淡蓝色、深蓝色或是淡粉色的，这是心轮和喉轮的颜色。我也看到很多宝贝，如果最近你们累了，你们有可能在生活的转换当中还在犹豫和纠结于一些选择，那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的就是，如果累了，你们可以轻轻的趴下，如果累了，可以轻轻的躺平，而宇宙会带你们到对的时间、对的空间去经历一个对的旅程。所以我认为很多第二副牌的朋友，其实你们更需要的有可能是放松啊，或者有可能是可以比较坦然的让自己面临当下的状况。不管在工作和情感当中目前状况是如何的。我们再看一下内在小孩的能量场是怎么样的，给大家做一个验证或是解读。那我们抽2颗这个 The Soul's Journey Oracle， 我们可以看到 Indecision and Service。好，
第二副组来的朋友看到你们内心其实是比较谨慎的，有很多时候你们会偏向在重大的决定面前要犹豫很久，或者最近有一些事情让你们是比较犹豫不决的。灵魂在告诉你们 I use my intuition in all aspects of life，就是在任何的生活的场面前啊，需要选择的任何的前路顶上，你们都需要通过直觉来进行一个 channel 进行选择，直觉会告诉你正确的一切。那我们在这个曼陀罗花或者整个的这个图形表上能够感受到我们灵魂内核的这个生命力在爆发，有可能是从底轮开始的一种爆发。所以我认为在最近，如果一些宝贝你们对于选择有一些不安，有一些纠结犹豫和徘徊，反而有可能是你绽放生命能力最好的一个时间点。并且我看到其实在你们运用直觉的时候，有可能直觉告诉你们当下在做的选择是对的，或当下你们偶尔去躺平，或者偶尔让自己去gap 一阵子啊，这个选择是正确的。第二个，我看到很多宝贝你们其实是非常有服务精神的，你们有可能是在生命当中和生活当中都是会比较先考虑到他人的感受，甚至偶尔会委屈自己的。这个 service 既告诉我们要服务灵魂的真相和实相，也在告诉我们 I feel good when I can help others。 当你可以帮助到其他人的时候，你感觉到很不错，这代表了有可能帮助其他人或者是做奉献是出于你的本能，这个本能会让你舒适，也会让你的灵魂闪光。那我认为很多第二副组来的宝贝你们是非常伟大的，你们有可能偶尔会燃烧自己去照亮别人，也有很多时候你们在生命当中会承受一定的委屈，或者你周围的朋友啊、同事啊、家人呢更倾向于在你这里去取得一些价值或情绪价值。但是 anyways 能够感受到你们灵魂其实知道这一切，你们有可能在清楚阅读这一切的同时，偶尔会做出一些纠结和徘徊，就是我到底要不要去过度的付出，我到底要不要付出，或者是我要付出到哪一个程度。但是有可能最后灵魂的声音都是在告诉你，你可以轻轻的用你的方式去做你自己，你可以 all in or all out你可以顺心自在顺其万变的去做一切的选择，而这个顺其万变本身就像是天空的颜色。那我们在整个这个内在小孩的声音里边能够感受到，我们第二副组来的朋友，你们内在小孩有可能在童年的时候曾经受到过一定的我看到是有可能你们的本我不受真正的待见，或者是没有受到真正的认同和直视，所以有可能你们经常要委屈自己的意见和想法，然后有可能家人或周围的人不停的锻炼你们，让你们有一个服务意识和服务精神，这有可能培养你们非常好的福德，甚至你们在很好的很有福报的家庭当中长大，但是唯独对待内在小孩有的时候是有所亏欠的。第二点就是我看到在你们做决定的时候，很多时候是会瞻前顾后，偶尔害怕做错选择，因为你们会想到很多人的意见，或者说这件事情的后果是怎么样的，所以我认为你们总是给周围人去保底和托底的那一个。在这一次内在小孩在跟你们沟通的时候，希望你们能够比较坚定的用你们的直觉去做选择，什么让你们舒服就做什么样的选择，如果躺平让你们舒服做躺平的选择，不回应让你们舒服去做不回应的选择，跟让你们感受到温暖和放松的灵魂在一起。还有就是在很多时候你们并不需要逼迫自己一定做出最友善的，或者对周围最好的这些安排或者这些打算等等，你的意见同时也是非常珍贵的，需要被倾听的。还有一点就是很多宝贝，我认为你们在做服务和奉献的时候要有收有放，如有的时候你们感受到一些人不能被你们完全的比如说改变或者是拯救，或者是想办法去和托举，你们也需要去托举自己，这是我看到的这个能量啊。还有就是内在小孩的这个本色，第二副牌朋友的内在小孩是很朴实的，而且我认为他们非常的善良，而且同时我看到他们内在其实有非常脆弱的部分而这个部分呢有可能被很多宝贝的坚强的定义和外壳，但是在这个时候，在此时此刻我们是可以承认的，我们拥有一个如此透明而如此轻盈内在小孩，同时我们也为他背负了蛮多的课题，所以这也是一个对的时间，帮助我们第二副组来的宝贝来进行一部分的释放。下面来看一下我们的凯尔塔罗牌在告诉我们什么。好，内在小孩的传讯，简朴的传讯Death in reverse, Page of Swords in reverse， 死神牌的逆位，宝剑侍从的逆位。我们继续来看一下信息是怎么样的。
Page of Wands 权杖侍从的正位，继续抽牌 Four of Cups and Nine of Cups in reverse。 我们再 clarify 一张卡牌，看一下信息是怎样的。好，我整理一下。然后出现了 Six of Wands in reverse。 第二组牌的宝贝们，最近有可能你们在面临一些生活的转换和转变，而你们有双重的决定，有可能当下的你们是出于某一种保守和瞻前顾后，是既要又要的，有可能你们对于一些事情无法 all in， 或者偶尔当你们需要做出选择的时候，你们会产生某一种倦怠和某一种对于自我的不满和自我的压抑。我看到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你们本身是非常具有胜利能量的。当你们敢去冒险，当你们敢去自由，当你们敢去盛放甚至是奔放的时候，你们总是能够看到自己是如此的闪光。但很多时候理性让你无法闪光，理性有可能经常把你禁锢在一个角落，让你去考虑非常多，最终产生情绪。那理性有可能也会判断你们是不是失职的，或者是不是现在是缺乏胜利的气势，是不胜利的。所以有可能很多宝贝你们会发现，连接我们内在小孩的时候，你们会出现两个声音，一个声音是你们特别喜爱这个星球，特别喜爱这个地球，这个宇宙，你们愿意去探索任何的新奇，你们愿意去尝试任何的与众不同。但同时呢，当你们再次去运用理智思考我应该怎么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这种 indecision 这种纠结犹豫就会出现。那我认为其实纠结犹豫的本源是有可能你们和家庭当中阳性能量，比如说父亲啊、祖父之间这个关系和连带有一点点的差异，这导致了很多第二副牌的宝贝你们没有受到正向的鼓励，很多时候做完事情是在内心当中会缺乏对于自己的高度认同和价值感的认同。你们是非常有价值的，但有的时候你会去屏蔽这个价值，你会让自己不停的去做事，甚至做到了某一种极致的时候，你们会发现已经过犹不及了，因为做的已经太多，因为有可能这位人还没有来得及反应，因为有可能你们并没有在一个对的发力点去发力，所以这有可能让你们在生命当中总是面临着某一种断层的转变和纠结。比如说有可能在事业上多次尝试啊，或在人生大的抉择当中，你有可能偶尔会选择出一些让人惊奇或让自己有点纠结的选项。那我们这边呢也有一个信息，就是内在小孩其实当下非常多需要修整和需要去释放的部分，特别在未来这几个月，当下水星逆行嘛，我认为从当下到11月之间，还有很多宝贝，我认为你们在面临过去的人生转换或者生死问题的时候，家族的一些业力问题的时候，有可能你们总是在让自己成为一个战士，而在理性上选择了某一种逃避，或者灵性上选择了某一种逃避。所以我觉得内在小孩其实希望你们能够看到，你们拥有很多很多的可能性，甚至当你们拥有很多可能性的时候，你们已经积攒出了很多的胜利，但是你们却不忍让自己去取得任何的奖杯，你们不忍让自己去获得一个很高的位置，你们甚至非常谦卑的在不停的努力，这会让内心小孩备受压抑。所以第二副牌的朋友，你们非常需要让内心小孩子被看见。还有一个信息就是，我认为最近你们在做一些新的尝试，而内在小孩其实非常的雀跃，甚至会为你带来更多的荣誉感和满足。一定要接收它，一定要将这个荣誉感和满足感啊，深深的放在你的心轮上，放在太阳轮上。第二组的宝贝，你要经常去夸奖自己，你真棒啊，或者是对着镜子对自己讲，我真棒，我爱你，你做的一切选择我都会支持你，等等等等。因为在这样的一股火的能量的力和支持之下，你们能够受到爱的滋养。有些宝贝我看到有可能原生家庭是严厉型的教育啊，或者是打压型的教育，所以经常会让你们忽略了被夸奖或取得夸奖其实并不是一件代价非常高昂的事情，你们本身就非常的优秀。我也看到其实第二组牌的宝贝，你们的内在小孩其实已经觉醒了，跟你们一样啊，都在觉醒。觉醒之后有可能再进行一些尝试，所以如果最近想做一些新的尝试的话，管他的呢，去试一试再说。有可能在试一试之后，我们可以得到全情的释放，也可以找到一个焕然一新的自己。你们内在小孩其实是非常具有活力的，并不只是在偶尔纠结或者偶尔在进行某种奉献的过程当中才能够看到自己的分量啊。你们的存在本身就很有分量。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信息要给到我们。
Queen of Pentacles 金币王后牌。The Fool in Reverse 愚人牌的逆位。你看到 The World 世界牌都是 Major Arcana 都是大牌呀。你再看一下还有什么近期啊？好的，我们看一下 Temperance 节制牌都是 Major Arcana。好，我们再抽一颗。OK，Three of Pentacles 金币3号 ，Ace of Wands， 然后我们还有 Judgment。所以说，觉醒和再次出发的时刻已经来临了。有很多宝贝，如果我们刚刚的讯息对应到大家，那非常好的消息就是，我们终于可以摆脱过去的某一种业力纠结也好，家族业力纠结也好，内在纠结也罢，你们可以获得某一种真实的权限。这种权限是你可以拥有一个新的自己和新的旅程。你在未来的旅途当中是非常自由的，你可以自由的去 access 链接或者打开任何你需要的游戏关卡，并且丰盛永远在等着你们。也有些宝贝啊，恭喜你们，其实你们已经解决和完成了一个人生比较大的课题。我认为这个课题有可能关乎你们的生死啊，或者本身有可能你们战胜了一些环境上的压力和苦难上的考验。看起来你们正在放飞自我，或者说你们仿佛在做一些离经叛道的事情，出人意料的事情，其实都是为了你最高程度的丰盛而服务的。很多宝贝在未来这个阶段啊，尤其在今年年末11月到12月，你们将会收获非常大的幸运。有很多宝贝越早开始越早迎接幸运。我看到其实在你们的能量场当中有一份独属你们为你们准备的宝藏和礼物，所以可能在财运和金钱上在未来会有比较好的幸运的可能或是支持。那团队的合作运势也非常好，看到你们非常容易成为领袖、意见领袖，或者是把你们过去的一些经验，把你们过去曾经再三做过思考的一些计划真正的输出出来。我看到其实你们在为这个5维度的光的事业而工作，所以很多宝贝你们可以去做疗愈，你们可以去连接大地之母，你们甚至可以通过更加活跃、更加弹跳的方式啊，去帮助周围很多的人。我看到这个3维世界其实为拥有你们而感到骄傲的同时，也会给你们带来非常多的机会，你们也容易重新的坐到宝座上。那这个 Judgment 也代表了其实你们在做一个翻天覆地的改变。最近有可能第2组牌的宝贝，你们会发现你们仿佛有一点返老还童，有没有？就是其实你在找到一个比较幼态的自己啊，而且有可能在你们个人的形象、aura 光色、状态顶上都会有一些变化。我看到你们最近在非常自信和勇敢的接地的 grounding 在做一些事情，而且周围已经有人在邀约你们和赞同你们了。我看到其实你们被大多数的人认可，而且你们非常符合当下这个时代对闪光灵魂的需求，所以有可能过去一阵子你们对于自己的某一种锤炼，或者是其他人对于你的不接纳，其他人认为你是异类的这种感觉没有太大的疏漏和差错。是的，你们就是特殊的，你们是不平凡的。然后有可能在最近这个阶段，你们会发现越是去 surrender， 让一切事情以它的风貌在你们的世界当中发生，你们越是容易发现原来你们的世界已经完全的这个花园当中的土啊，已经全部被翻新，而且已经有新的种子已经开始萌芽了。很多宝贝最近如果你们在做一些理财呀，或有可能你们正在去努力迎接换运啊，我看到一些宝贝有可能你们要迎接一个新的大运势。那还有一些宝贝呢，在最近这个阶段在努力疗愈自己，参加一些学习功课，或你们在团队当中正在认真的去打造，或者一起经营啊，或者是一起去构建一些地基等等，这些呢是非常美好的一些善种子。那在未来的半年尤其是在今年年尾11月、12月到明年4月之内会发芽。然后如果你们在培养水晶的话，我看到是结晶啊这样的一个状态。还有不少朋友，我认为你们其实在迎接更高程度的丰盛。在过去的一个阶段，你们这个 level 其实已经改变了，所以不管你们过去的人生状态呀、薪资待遇啊，或你认为丰盛是什么，在未来你会发现你会拥有新的丰盛，那种丰盛是跟过去的格局完全不同的。
还有就是内在小孩在感谢你，你在很好的疗愈自己。我认为你们把自己养得很好。如果一些宝贝最近在休假、休息，或在重新的经营你们的事业和爱好，你们在把自己用得很好的时候，你们内在小孩其实在用他的方式回馈你。我认为在给你很多活力，在给你很多爱，甚至也在帮助你去服务于自己。我们说这个 service 啊 ，I feel good when I can help others。我在服务他人的时候感觉很好。那我们第二副左爱宝贝，你在这个他人的行列吗？好，如果你不认知自己是你，我们不着我们这个相的时候，你也是他人当中的一员。所以当你去帮助任何人的时候，其实在基础的层面你在帮助自己。那我也认为呢，很多宝贝，当你们可以去正视你也可以帮助自己这件事情的时候，你会成为 Queen of Pentacles， 大地的金币的王后，或金币的女王，或者金币的国王。我认为一切来的看起来不费功夫，但是其实花费了很多路途，很多的旅程。我认为第二副左爱的朋友，你们的内在小孩其实为你们当下所做的任何选择感受到雀跃。尤其是如果一些宝贝你们离开了一个 gaslighting 的环境，一个负能量的 toxic 有毒的环境，你的内在小孩为你鼓掌。还有就是你的前路是非常灿烂和光明的。如果一些宝贝你们在过去然后被困在一些不良好的 relationship， 比如说情感链接当中的话，内在小孩也在鼓励你们鼓励你们。其实无论这个事业当中有谁，当你们可以独立于世，当你们可以非常容淡定和优雅的精神内守的时候，你们什么都不缺，因为你们本身就是本自具足的，对不对？这个大家有可能看到的 Fool in Reverse 会有一些疑问，就是为什么愚人牌是逆位的。我认为当下这个阶段是你们随便选，就像我们这个枫叶一样，我们跟着风随便的向前翩翩起舞一下，你们都容易进入到一个非常有治愈性的新的阶段和新的环境。最怕的是什么？就是画地为牢。所以我认为有可能在最近这4-5个月期间，是很多宝贝去更新你们周围的环境，更新和重新下载一个新的3维实相的阶段。主动做更新，就是主动的有可能是寻找新的工作啊，整理家居啊，搬家啊，更换朋友圈啊，然后有可能是建立新的形象等等啊。还有一些宝贝，你们本身是疗愈者，或你们本身跟大地和太阳是非常有连结的，这当中有可能有大地的律法，或者太阳的律法等等啊，这当中有可能也深藏着你的阿卡西的智慧。我们再继续看一下。所以内在小孩在鼓励大家多多的跟周围人去进行分享和经营。好，这种经营和建设是团队式的，或者是相互 service 相互服务式的，这有可能会让你过去的纠结化为真正的自由，好吗？真正的 surrender， 好吗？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什么信息要给到我们。The Hierophant 教皇牌， King of Pentacles 金币国王，我们看到有金币国王和金币王后啊。好，我们一对 couple 出现了在教皇牌的前面啊，所以这朋友最近你们有可能会遇见神圣伴侣，这有可能跟你们的宗教缘和家族业力是有关系的。The Moon 月亮牌啊，好，我们继续抽牌来看一下信息是怎么样的。Eight of Cups， 好 ，Eight of Swords 有没有？大家看到2个8号牌出现了啊。所以内在小孩想说的就是你真正的家人，你真正的伴侣，你的神圣伴侣，以及有可能是祖先送来的扬升大师送来的最神圣的祝福，将会在某一个满月底下真正的被传达出来。离我们最近的这个满月呢，是在我们这个7月29到30号的满月，水瓶满月。并且呢，我看到还有一些宝贝就是在未来半年当中啊，在某一轮满月底下，你有可能会获得非常大的祝福，甚至是3维当中的奖赏，有可能是金钱，有可能是位置，有可能一些朋友会有升职加薪的机会，或者是晋升，比如在你们的职业旅程当中晋升，或者是得到良好的师资待遇这样的机会。有少数宝贝，其实你们本身在你们所在的组织或是宗教或是院校当中是非常优秀的人物，所以在未来你们有非常光明的坦途。还有一些朋友我看到你们随着内心的直觉，因为我们这个 indecision 讲的就是I use my intuition 我用我的直觉，在所有的情况底下，我在用我的直觉去趋吉而避凶，我去看到这个世界的安全的部分和不安全的部分，并且让自己处在一个不败之地啊。比较有趣就是我们在这当中都看到这个像是
富士山一般的尖尖啊，在我们金币国王的背后有，在我们的月亮牌上面有，在我们的 Eight of Cups 圣杯8号上面也有。所以可能在这个满月的背后啊，在山的另外一面，我们有一个猫猫正背着书包正在出走。我们去哪里啊？我认为其实这个出逃并不是灵性的逃避啊，或者是某一种回拒，一种别离。相反，有可能这代表了你会将过去的很多尘埃和问题，你积攒下来的某一种情绪等等，全部留给宇宙。因为 Eight of Swords 代表了真正的解绑和真正的自由。所以我看到从月亮牌到2个8号牌都代表了有可能满月会教会我们如何 surrender， 特别是下一个水瓶满月。而 surrender 臣服了之后，更多的宝贝你们将会接近灵魂非常高的实相，而且你们也会真正的去连通你们的神圣伴侣也好，还是说很好的合作伙伴，还是你们在学习或灵性的修行当中非常重要的眷属等等，能够帮助你们得到真正在灵性上的提升。而这种提升呢，不只是在灵性上的，也是立体的，在三维上也会有非常重要的可能性和成就。我看到你们其实是可以被宇宙认证的，有很多朋友呢，你们的生活将会出现真正的强强联合，有非常优秀的人将会和你们合作。所以我看到其实你们过去做的这些 service， 当你们去帮助他人的时候，其实为自己积累了非常大的一个功德池。而且我认为啊，就这个 indecision 这件事情啊，包含了你的灵魂深处的某一种犹豫，其实有可能代表的是深刻的思考和考量。有可能你们并不是鲁莽和轻易去下某一种决定的人，但是我也看到当你们去决定了之后，这个效果可以说在宇宙当中是立竿见影的，这代表了你们的念力其实是非常强大的。运用这股强大的念力让我们的感受化为真正的实相。我认为很多宝贝你们需要去注目的是未来的你们的城池，并且有可能啊，在你们祖先的帮助底下，你们会发现其实你们本身具有的这些不管是潜力还是某一种有被看到没被看到的可能性，都非常容易展露出来。第二组牌的宝贝，你们是非常丰盛的。我认为在金钱上，在创造力上，还有就是在身份上，包含了名誉上，你们在这个三维都容易收获和丰收。唯独一件事情就是不要经常让自己去逃避，或经常让自己去处在某一种两难的选择当中。大胆的做出选择对你们当下是最好的，因为我们看到权杖1号和权杖4铜牌，这也是内心小孩的声音啊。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信息呢？King of Wands， 好，从权杖4从成长到权杖国王。我们的权杖国王踩在是丛林之王的身上吗？这是一只狮子，对不对？然后我们看到象征着权杖之王权力的这个壁虎啊，非常可爱。下面再看一下还有什么信息。Two of Cups， 圣杯2号 and Ten of Swords， 宝剑10号。Five of Cups， 圣杯5号的正位。我们再抽一颗 Two of Wands， 权杖2号的正位。我们的牌底是权杖4号，所以从整个卡牌上能够感受到，有一些朋友有可能你们在之前面临了分手，或者是你们和灵魂伴侣断联了。也有小宝贝你们在等待，或者说你们在等待一个遥远的机会，你们在等待和遥望一个遥远的可能性。从你们的角度上来讲，这些可能性是非常容易被显化和吸引的，但是从你们的小我或者是某一个爱纠结和犹豫的你的这个角度上来讲，你经常容易被伤害，或者你很怕自己当下正在稳稳的显化的实相化为灰烬。那我看到很多朋友呢，在未来这个阶段，你们会逐渐的走向生活的稳定。从什么时候开始呢？我认为是明年的4月开始。如果一些宝贝觉得这个时间太晚了的话，你们可以更快的去调整你们和内在小孩的关系。因为这个 Two of Cups， 我们既可以视为这是一个灵魂伴侣，或者是懂得你的人，或者是你和内在的某一种约定和契约的达成，也可以看作你和内在小孩真正有一个共识性的时候。这个共识性产生于什么？产生于权杖国王和权杖侍从之间。所以我看到当你的大我和你的内在小孩真正合一的时候，有很多可以让你受伤或可以让你感受情绪跌宕起伏的某一种过山车式的东西会真正离开你的世界，将某一种高低起伏的情绪变成真正的稳定性。我看到是情绪的稳定，所以我看到有可能历经了非常多的修炼，我们第2副组外的宝贝才能够理解到
什么是真正的安全？有可能你们的原生家庭或内在小孩没有感受过的安全，而我看到在未来这半年当中，你将会理解这个安全来自于哪里。我还看到你们本身的显化力很强，你们想要吸引什么什么就非常非常容易发生。所以呢，我看到当你们手上的权杖开始发挥它的作用，当你们开始正视你们的位置，当你们开始去把过去的很多伤痛和很多悲伤的回忆真正的放弃掉，我们这个圣杯八的放弃，我认为是把它变成你的勋章，把它变成你的一个收藏品，但同时重新出发的时候，你会拥有整个宇宙。所以我认为其实第二副组牌朋友，你们的小孩其实是非常伟大的，而且他其实有非常广阔的胸襟，甚至他有一个国王的胸襟或者是女王的睿智。所以祝福大家在未来能够更快的去理解到内在小孩的信息和能量，去收获这种可能性啊！因为其实你们和这个三维的可能性只差一道墙，我认为是自我的认证，或者是不犹豫不纠结。我们最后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一些提醒呢？ Page of Pentacles, Knight of Wands, the Tower, the Hermit in reverse, and the Three of Wands。 我们看一下宝剑2号，内在小孩希望你不要过于冲动去做一些决定可以有一步计划，一步就可以一步两步的计划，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不要经常的让恐惧式的、灾难式和毁灭式的思维去限制你们你们是非常安全的。第三点就是不要让物质限制你们的选择。如果有物质在前，比如说某一份工作它的薪资是怎样的，或者说某一个行业它的未来性是怎样的，我认为这个是三维当中的某一种衡量。你们当下需要让自己去找到内在的激情。我看到其实你们有火一样的激情在未来是爆发的，从当下开始未来2到3个月你们在爆发某一种激情，而且我看到你们有一种势在必得的感觉。而内在小孩希望你们可以看到这些并不是某一种复仇，并不是某一种征服，来源于真正的爱，好吗？ Ace of Cups， 当你拥有真正的爱的时候，我相信一切内在的创伤或是内在汹涌和跌宕的这股能量可以被真正的收服。然后我看到第二副牌的宝贝，你们的内在小孩其实驾驭2股能量，一种是水的，一种是火的，所以有可能你们的月亮和金星有火象星座和水象星座。那火象星座是牡羊、狮子、射手，那水象星座是巨蟹、双鱼和天蝎座。也有一些宝贝你们身上有土象星座的能量金牛、摩羯和处女座。主要是我看到了一种反差，还有这种反差有可能会带给你们经常颠覆性的想法和思维。但是我认为还是一点，当颠覆性或者说两权相害出现了我们要去选择的一定是让你们灵魂更加舒服的。还有就是间接的去学会每一件事情都 surrender 一点，这我感觉是有一点佛性的，或者有一点随缘性质的学识的领悟等等这会帮助你们在人生当中可以更心态平静的去接近任何的巨大的富足、巨大的富贵和潜力，好吗？如果说什么能够帮助你们去释放你们的能量，我相信就是你们的内在小孩。但同时内在小孩也会让你们有一种一损俱损、愈荣俱荣的感觉。怎么样是一损俱损？因为有塔牌，当你们的情绪来了，有可能你们马上就会放弃掉当下的某一个行动，有可能你们会做颠覆性的做法。但同时当你们可以一直拥有一个热情、脚踏实地，而且本着爱的出发点去出发的时候，你们将会真正的完成这个臣服的课题。所以祝福我们第二副组牌的宝贝，从当下这个夏天开始，你们的命运的转换之轮就会出现。而且我认为也有一些宝贝，你们在感情上是会有非常好的可能性的。有可能个别的朋友当下还处在一个正在疏通和感受的这个阶段，但是有可能你们会感受到某一种灵宝彩虹式的能量是在接近你们。有可能他和过去的你和过去你的选择都不一样，但是你们可以非常信任他，抛弃掉旧的执着，或者是旧的对于自我的某一种磨砺鞭策和压抑等等。你们将会很快的和内在小孩完成一个统一和和谐我认为你们的团结将会战胜一切。然后不要管外在的声音好吗？外在的声音并不重要，所以那只是当下所呈现的实相。被对方的眼耳鼻舌身意吧，可以说是被对方的五蕴和六识摄取而产生的一个镜像反射，所以周围人对你的评价从来都不重要。第二组牌的朋友，你们需要大胆的活出真实的自己，这样你们可以回归王座，好吗？我认为你们是非常具有潜力，而且你们是非常尊贵的灵魂祝福大家。最
最后看一下建议和指引是什么。第一张我们看一下啊，这也是关于我们内在小孩的声音的卡牌。我们抽到的是 Catch a Rainbow， 好吗？我们抽到的是抓住彩虹。我看到这个信息就是很多第二副小孩宝贝，你们要抓住那种让你感受到彩虹的感觉的事物。有可能这是一片森林，有可能这是一个美丽的花园，有可能这是一个很可爱的朋友，有可能这是一个很友善的群组。总之有彩虹能量当下进入你们的世界，跟我们的主牌是一样的，有没有？这是天际的关于光的信息。Enjoy your day and stay positive and nothing can defeat you， 有没有？要享受你的每一天，停留在积极的感官上，没有任何事情可以击毁你，可以让你失落和打败你。我感受到当你们内在小孩取得彩虹能量的时候，你们学会了真正的臣服，同时你们也非常非常的幸运。这是我们第二组牌朋友的信息。那我们的这个 Inner Child Oracle 它告诉我们是5号，所以我们这边有3、4、5号。很多宝贝，这个数字代表你们当下正在做这个转换，你们当下应该在转换的间隙当中，所以得到这个消息啊。Be true to who you are， Fear will not stop you from shining。所以说，你可以真实的去成为自己，你可以面对真实的自己，恐惧不会阻止你们去闪耀。所以当你们去 shining 的时候，你们可以去做一个不灵不灵闪烁的彩虹宝贝的时候，我认为有很多的问题可以被迎刃而解，而且你们的身上是最容易出现奇迹的。还有就是我认为当下你们仿佛在战胜一些什么，不管是严厉的家族或是严厉的一个工作组织，还有就是经常会打击你们的自信心，损毁你们的存在和骄傲感的人，不管是什么样的三维实相在考验你们啊。Be true to who you are， 就是一定100%的做真实的自己，就是100%以外还有100%，就是在任何的情况底下你们都要做真实的自己。所以当你们可以真正去焕发出这种能量，并且坚持不懈的发出高频率的震动的时候，你们可以震碎周围的低频率，你们可以真正的，我们第一张就是死神牌的逆位，破茧而生，获得新生。所以我们的这个独角兽有一对蝴蝶的翅膀，对不对？代表它刚刚获得新生。所以第二副牌的宝贝，还有就是你们内心小孩啊，大胆的去闪耀吧，大胆去闪光吧，臣服的去闪光吧。如果做自己让你们感觉到更舒服的话，我认为你们不必去做任何多余的选择，只要你们可以让自己感觉是舒适的。还有就是你们过去的服务和奉献精神依旧服务于你们，但是并不服务于你们的未来。所以有可能一部分过度的付出，或者是通过付出去换取自我价值的你们，在当下可以慢慢的被释放掉。这个是 Page of Swords 的意味。还有很多宝贝，最近如果你们在尝试新的事物，学习新的事物的话，内在小孩非常的快乐和鼓励你们，抓住这些让你们感受到彩虹感的瞬间，去理解到你们的灵魂在追求什么。你们将会很快的理解，在当下这个能量聚合的环境当中，你们不是孤独的，你们将会很快的遇见跟你们能量作合的人。那过去的情感伤痛或者过去原生家庭的创痛将会被疗愈的同时，你们将走在非常对的路上，而且周围是生与鲜花遍地的，周围有可能也是有很多爱着你的人事物作合的，而且你们的灵魂伴侣和家人或是神圣伴侣另外一半将会陪伴在你的周围，去见证你的荣耀。祝福我们第二副组牌的朋友开心平安和幸福。我们今天所有的卡牌读到这里，非常感恩用这样的方式跟我们的第二副组牌朋友进行信息的传递和对话，也非常感恩我们第二副组牌朋友的内在小孩。欢迎大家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在我们的 Starseed Soul Channel， 让我们未来再见，拜拜。选到我们的第三副组牌，一个虎眼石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今天我们通过卡牌连接主题呢是传递内在小孩的讯息。那这一份讯息呢，有可能关乎于我们当下的生活、灵性修行、感情、事业和健康等等的层面。如果出现在卡牌当中 ，Starseed 都会传递给大家。希望通过今日的传讯，帮助大家连接内在小孩的同时，也得到宇宙给予我们的满满的疗愈、祝福、能量与爱的关注。对于我们的一颗非常深颜色的一颗虎眼石的朋友们，我们的 Oracle 是什么样的讯息呢？我们首先来揭晓一下第三副组牌朋友所对应的这个主牌的讯息啊。好，我们来看一下，数字是36号。那这套神谕卡呢是 Healing the Inner Child， 疗愈我们内在小孩非常的应景。那我们看的讯息呢是 Community，
社群、联盟和组织。我们可以看到啊，各种肤色或者是来自于不同文化背景的小朋友，大家端坐在树上，正在聆听月光的声音，而身后的城市正在淡淡的睡去。我们能感受到啊，有伙伴陪伴的过程当中，我们每一个小孩的心轮都正在打开，而且也正在非常平静的接受当下万物、宇宙以及自己的存在。所以我认为第三副组的朋友，你们的内在小孩是非常友善和友好的。你们有可能在整个的空间环境当中非常着重以及在意寻求爱以及安全感的来源。你们有可能会非常愿意去帮助周围的人，甚至是帮助周围的谋面并不相识的人，来共同建设一个美丽和美好的高维度的社群。我认为第三副组的朋友，你们内心当中有非常强大的和平主义者，你们内心里边其实也有非常需要安全感、需要聆听的自己。所以这个36号在告诉我们，第三副组的朋友们有可能找到我们的灵魂家人啊，找到我们的精神家族的同盟以及存有，会帮助我们更加接近我们灵魂和平、友善、有爱的真相。我也看到第三副组的朋友们，你们的内在小孩在帮助你们，会帮助你们去平衡心轮。而且我认为很多第三副组的朋友，你们内在小孩其实没有太多的情绪和精神压力，你们本身来自于非常高维度爱和文明的星际，这让你们本身学会如何有爱，如何平等，如何无分别的面对这个世界。我也看到很多第三副组的朋友，最近你们也正在打开心轮去连接跟你们的灵魂有共振的人，而跟你们心轮小孩或者内在小孩啊，这个频率类似的人事物即将来到你们的生命。你们并不是孤单的，而且在这个过程当中，有可能你们的同好、同伴以及共同关怀你们的人啊，共同陪伴我们去建设一个好的灵魂家园和精神社群的人会越来越多。所以祝福我们第三副组的宝贝啊，看起来第三副组的宝贝就是星际种子的感觉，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月轮呢高挂在天空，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很多星星，还有就是背景当中城市和自然的光，所以平衡了天空、大地、城市以及自然。很多第三副组的宝贝，你们本身是传递这个平衡的讯息而来到这个地球的，因此这个36号呢，它是一个 master number， 它同时也是一个光的网格的数字。我认为很多第三副组的朋友，你们身上具有这个光的网格的讯息啊，所以你们非常值得被同等的关爱，值得被看到。好，下面我们看一下大家灵魂的内在小孩这个灵魂的色彩和讯息是什么样的。我们看到讯息是 love and discipline， 这是关于爱与原则的资讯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色彩上，我们可以看到淡紫色、深紫色、三眼轮的颜色。第三副组的宝贝，你们的内在其实非常充满爱，而且你们对于爱的精神非常具有信仰。你们在练习爱的时候是非常耐心的。有可能一些宝贝，你们来到三维本身是来训练如何去爱。我们看讯息啊 ，I commit to the practice of seeing the good in all things。我们正在有秩序的、有承诺性的、耐心的去练习用爱看到周围所有的事物当中良善的一面。所以我看到呢，我们最大的善有可能也会激发周围的善意，这个是宇宙的一种公平的法则。所以我看到很多宝贝，你们是为了爱和传递爱而来的。那第二个呢是原则和纪律性啊。我看到在你们的维度，有可能很多宝贝你们来自于7维到9维度之间，那你们就会有很强的一个爱的纪律性，你们会非常平衡自己的内在能量，你们会经常有意识的去排放和释放出负面能量，你们会有意识的去传达友善、平等和爱，这个就是从7维度到9维度的一个纪律。那我看到呢，很多朋友在这股爱的方针和原则底下，你们在很好的去贯穿和贯彻作为一个星际宝贝或者是一个星际种子本身的使命啊。我们看到这个信息啊 I can accomplish what I see my mind to， 我们可以去实现我们灵魂设置的所有使命啊。所以第三副组的朋友，其实在你们本身的能量场当中，你们会有一种使命必达的感觉，而且你们去达到这个使命本身运用的是一种爱的智慧，还有就是理性的平衡和决策。我看到你们的直觉力也是非常准确的，而且很多第三副组的朋友，你们有可能本身的星盘当中的土星和水星长得很好，落座很好，这会让你们在去看一件问题、想一件问题的时候，既温柔细腻，同时也带有非常理性的原则性。第三副组的宝贝也非常适合去搭载和搭建一些组织或者是框架，来帮助维护这个地球的运转的和谐。所以一些宝贝有可能是基本星座，比如说摩羯、巨蟹、牡羊和天秤座。
我看到你们会在人道当中学习如何解决人道问题的智慧，同时你们也会在一边解决问题的同时将爱播撒到周围的环境当中，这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第三副宝贝的能量啊，就是你们内在小孩的能量其实非常的高，而且有可能也会帮助你们经常能够去打开和引发一门爱的智慧，这门智慧本身来自于宇宙。还有就是我看到很多宝贝，我们这棵树的色彩也是这个紫色啊，这代表了你们在潜意识当中就流通出这种爱的智慧。很多时候你们无意识的正在做出有爱又有原则性的一些事件，或者是事情，或者是应对方式，能够非常重要的去帮助和感动到周围的人。你们是非常非常优秀的，非常特别的一群宝贝啊。好，看一下我们内在小孩在传一些什么样的讯息给我们，我们通过 Tarot 塔罗牌来连接一下啊。好，第一张我们看到是 Three of Wands 权杖3号的正位，然后我们第二张看到这么 Magician Universe 魔术师的逆位。好，我们继续抽牌。好，已经出现了啊 Page of Pentacles 金币侍从牌。好，已经出现了，我们看到是 Seven of Cups in Reverse 圣杯7号的逆位。我们继续抽牌啊 Two of Swords 宝剑2号的正位。我们再抽一颗 clarify 一下信息是什么。好，出现了啊，这边我看到是 Chariot 战车牌。第三副组合朋友的内在小孩是非常踏实和置之格物的。我认为你们在这个三维实践当中啊，有非常强大的一种实践精神和扎根能力。很多时候你们有很多智慧、很多法子、很多点子，但是你们不会真正去使用它们。很多时候你们会非常熟练的去运用三维当中经过验证而且非常实际、非常质朴和踏实，有益于每个人的方式。我认为这是你们在灵魂上或者道德感上非常闪光的一面。第三副组合内心小孩呢，其实本身具有非常高远的目标。你们有可能在儿时就比较喜欢阅读，也比较喜欢去在三维当中进行一些创造，以及实践。你们有可能文笔很好，或者本身呢，你们的内在是比较内敛和含蓄的。在看事物的时候，你们会想得比较远，也会为他人多做计划和着想。我看到你们是一个调停者，很多时候周围如果发生了一些误解啊、纠纷啊，或者是运转上的困难的时候，你们都会有办法用你们的智慧去进行一些改变和计划。在第一颗牌当中，我们就能够看到这个 rainbow 彩虹，所以有一些宝贝你们是彩虹小孩，因为我们的主牌当中其实也体现出了彩虹的色彩。我看到其实你们喜欢和向往遥远和瑰丽的地方，所以对于你们来说，可能旅行啊，或者是读书啊，我们说读万卷书行万里路之类的，会帮助你们在整个灵魂体验的过程当中去感受到自己以外作为一个灵魂的多彩性或者是多技巧性。魔术师的逆位呢，本身也代表了有可能一些宝贝在早年的时候并不容易接近灵性，或者你们早年有可能会有比较有灵感的这个时候，比如说第三眼比较活跃啊，看到一些不知名的存有等等。但是在生长的过程当中，渐渐的，当我们的智慧和理性系统慢慢搭建起来的时候，你们会慢慢屏蔽掉这个部分，有可能这也是灵魂对于你们的保护。那我看到内在小孩本身也是非常保护你们的，他希望你们一直驰骋在你们理想的路上，而且尽量的会帮助你们去排除周围的一些负面干扰。你们不容易感受到周围巨大的恶意，而且你们本身灵魂是充满善意的。有很多时候出现一些问题，你们都会往好的去想，因为内在小孩有可能用他的理性和逻辑已经踏实和温柔啊，乖乖的帮助你们已经整理好了内在的情绪了。我也看到有一些宝贝，其实你们有非常大的野心，这也是内在小孩的野心啊。你们希望的还是一样，读万卷书而行万里路，而且有可能你们会在修好自己的同时啊，修身齐家治国而平天下。所以一些宝贝有可能会有一些雄才大略和雄才伟略，这也跟你们的前世是有关联的。好，从这些牌里边你能够感受到啊，有可能当下第三副组合朋友并没有完全释放出内在小孩的能量除了我们可以比较友善，或者说我们可以比较深入知识的系统踏实进行试炼和实践以外，有可能你们可以看到自己灵魂当中另外的一面，因为你们是一个原则坚定的
制造者，或者是恪守原则非常坚韧的勇士和战士。因此在三维世界当中，你们总是要去保护什么，你们总是要冲在前面去完成什么的。这个创造力有可能早晚需要你们去进行一个发挥。也有些宝贝，你们本身呢具有很强大的创造力，但是有的时候你们需要去连接出你们顶轮的能量，这个有可能会引发你们的一些自我质疑，因为本身顶轮的能量和你们格物致知的精神会发生一定的冲突，但随着年龄的提升，也包含了我们在灵性成长当中的调整，你们会发现潜意识和表意识正在慢慢的进行融合，而且有可能也正在朝着同样的目标进行进发。这个目标有可能就是爱，比如说爱这个世界，爱这个宇宙，爱自己以及爱周围的人。那我认为很多第三副阻碍的宝贝，你们会让人感受到温柔安定，有你们在的地方呢，有可能就会充满温柔和平静的磁场，而且周围的人也会非常信赖你们，是这样的一股能量啊。大家可以对应一下自己平日的性格等等，是非常睿智以及非常 grounding 的，非常求知的踏实的内在小孩。看一下有什么样的信息要给到我们。圣杯骑士的逆位， Seven of Wands 权杖7号的逆位，我们看到 Three of Cups 圣杯3号的正位，好，我们看到是 Knight of Swords 宝剑骑士的逆位，金币4号的正位。我们再抽一颗牌来看一下，好，我们再整理一下卡牌啊。好，有请我们第3副组牌的朋友的内在小孩 Strength in Reverse。好，我看到第3副阻碍朋友内在小孩已经有相当程度的成熟了。其实我们讲内在小孩这个灵性角度的原则啊，就是当我们内在小孩可以陪伴着我们疗愈、释放和成长，基本上到了和我们当下年龄相同的年岁，我们会和内在小孩合一。那我认为第3副阻碍朋友，你们和内在小孩合一的距离是最近的。我们看到2个骑士牌，还有圣杯3号。很多第3副阻碍朋友，你们在人生的历练和成长的过程当中，有可能会遇见一些重要的精神伴侣、灵魂伴侣或是好友等等，他们有可能和你们是共频的，甚至有可能也会帮助你们在人生的一些拐弯，看到一些在自我建设和发展当中的可能性。你们内在总是抱持着感恩、关怀以及支持的。我看到对于你们来说，其实家人、眷属、伴侣或者另外一半在身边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有个别朋友呢，你们会主动的去建设一个比较好的人际交往环境，或者是圈层。很多时候啊，你们是整个的圈层的这个中心点，或者是凝聚力。有可能平时你们会认为自己是默默无闻的，但是当你们出现的时候，总有人愿意聚集在你们的身边，你们有非常好的气场和人气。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呢，其实你们并不需要去把这一件事情当成一个负担，或是依赖任何人，因为周围的人反而是因为你们的存在而产生了某一种依赖，产生了某一种安全感，所以你们本身的存在非常的重要。第二点就是我们第3副阻碍的宝贝并不需要为任何人去冲锋陷阵，你们可以非常安全的做自己，甚至非常自信的做自己。我看到很多时候你们会因为周围的人的意见、期待和想法，有的时候会左右自己的脚步，有的时候不敢让自己过度的冒进啊，或者是做太多太自我的事情，因为你们非常在意周围人的感受，或者是本身你们是周围人心目当中这个定海神针一般的存在。当你们动摇了、变动了，有可能周围的人也会实施他们的一些意见输出啊，亦或是一点点情感绑架等等，让我们第3副阻碍朋友经常需要在舒适圈当中进行考量。我看到这个年份当中，你们会从舒适圈当中慢慢的破圈出去。那很多第3副阻碍宝贝，你们破圈的一个关键就是内在的力量，因为我看到其实你们本身非常具有实力和能力，
非常的温厚，而且有可能你们在品德、格局和个人的修养上、能力上都是非常好的，但是你们经常非常谦虚到有的时候看不到自己的这些优点，不过你们周围的人都非常的受用。第二点就是在这个7到8月之间，有可能一些宝贝会被推出你们的舒适圈以外，这个是宇宙当下进行不断的变更和变化的过程当中，需要你们去进行主动的，比如说是站出来或是承担的，因为在这个时候往往你们的能量和实力需要被真正的看到和使用出来。所以我看到很多第3副组来的宝贝在这个年份当中不会太容易去打乖乖牌，你们有可能会做出一些比较大胆和惊人的举措，但是我认为周围的人对于你们的接受程度，看起来对于你们做事情的接受程度是小的，因为他们永远都希望你们在他们期望的范围之内，但是对于你们这个人和这个灵魂的接受程度是非常高的。所以其实你们并不需要去害怕自己做错或做对任何的事情让周围人引起什么样的看法或是观感等等，你们的存在本身就非常的重要。还有一些宝贝呢，最近有可能在考虑要不要离开原生家庭呢，或者离开一个比较固定或者是封锁式的环境啊，比如说几点一线的生活等等。我认为在最近这个想法出现的时候，也代表了你们内在小孩的需求。当你们需求成长的时候，你们就需求新的空间有可能是新的章节、新的旅程和新的探索。所以我认为有可能在这个年份当中广结善缘甚至为自己能够去开发出一些新的项目和新的机遇，对你们来说是非常好的。如果在过去第3副左右的宝贝觉得这对于我来说有点遥远或者有点困难，今年这个年份当中，我看到会有一些贵人和好友的加持，来帮助我们去比较顺遂的、比较圆滑的进入这个新的环境。我认为这是非常好的。第3副左右朋友，其实你们身上有一股巨大的善缘量、巨大的善缘之力啊。那这个善缘之力来源于有可能是前世今生的累积，或者是今世你们本身也积累了非常好的福报和德行。所以我认为在你们需要帮助和需要转弯的时候，总有人会伸出手来抓大家一把，来拉大家一下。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什么信息。 Six of Wands 权杖6号的正位， Nine of Cups 圣杯9号的正位。我们继续抽牌来看一下信息是怎么样的。 Seven of Swords 宝剑7号的正位， Two of Pentacles 金币2号的正位。我们出现2张牌啊 ，Six of Cups and Three of Swords 宝剑3号的逆位，能量很好，有没有？所以这个年度当中有很多宝贝将会感受到你们过去点点滴滴的累积啊，都在变成一个真正的实相，种子正在成熟。而且我看到在这个年份，特别是2个月当中，你们会有一些重要的事件让你们感受到转折、胜利感，以及有可能对于一些事情的驾驭感将会出现。一些以前你们不敢言说的事情以及不敢担当啊，比如说我们第3副左右的宝贝，你们是有能力的，但是周围人总是偶尔把你们保护得很好，偶尔又需要你们特别的坚强。而我觉得最近这个年份当中，你们重新的做回了自己事业当中的王者，你们比较容易让自己的话语更有分量，而且你们的决策是正确的。我看到有可能在资源的分配以及未来的发展上，今年度第3副左右的宝贝是有所想法的。那内在小孩非常的希望你们看到你们身上圆融、充满爱、充满了关怀性和本自具足的一面。而且我看到在你们成长的路上总是得到多助的，有很多人将会来到你们的世界帮助你们，并且不会让你们过度的担心和忧虑。我也认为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你们在担忧的任何事情都有更多的解法，就是比你们想象的更多的解法。而且我看到有可能你们周围正在等待想要帮助你们的人，他们有可能想跟你们搭话，他们有可能想接近你们，他们有可能想要跟你们并肩同行，因为他们在你们的身上看到了跟自己内在一样的特质，而且希望跟你们团聚在一起。除了在友情和我们这个人际关系方面呢，我认为在情感上第3副左右的宝贝也是一样的。有可能你们当下正在做一个内在的转化，在疗愈自己的心轮，有可能在重新找回在爱方面的勇气和胜利感等等啊。我认为你们本身的优秀、优质，以及你们本身这种绅士淑女的特质，在生活当中一点一滴呢，已经渗透出了一片非常美丽的花园。所以我认为其实在未来，特别是今年年尾的时候，有一些宝贝将会遇到你们的灵魂伴侣，你们的感情将会开花与结果，而且会有治愈你们的人来到你们的世界，让你们会觉得你们不再孤单，或者不用硬撑，不用硬扛太多。有可能有人从你的视野，或者是从你的
举手投足之间呢，已经了解到你内在的需求，也理解到你的灵魂是如此的透彻。我认为其实第三副组来的宝贝，你们周围是有人非常爱你们的，不管是从情感上的，还是从比如说友情上的，还是从亲情上的，你们一直是被爱的那一个。内在小孩想说的就是，我认为有的时候你们会比较迷茫，或者说你们在不停的去衡量以什么样的方式解决问题是最好的。但是我看到其实你们已经做到了自己的100分，有可能你们总是在你们的问卷上会给自己80分啊、90分啊，不会给自己一个很高的分数。但是我认为在你们周围人的眼中，你们是非常优秀，而且已经做到了你们的最好和最善，所以也经常为自己去考量一下，好吗？第三副组来的宝贝。我看到你们有一个非常温柔的内在小孩，而且内在小孩在告诉你们，你们的直觉是准确的，而且很多时候你们在做的一些事情啊，都是以不伤害周围的人和让周围变得更好为出发点，所以我认为你们是为爱而来的，好吗？第三副组来的朋友们，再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信息啊？因为今天我们单纯只是传递内在小孩的讯息啊，所以我的这个讯息会比较特殊，或者是它有可能和我们平时的传讯方式是不太一样的。看一下还有什么样的讯息需要我们得到的。 The Tower in reverse, Seven of Pentacles in reverse, Knight of Wands 权杖骑士牌。好，我们继续抽牌来看一下信息是怎么样的。Six of Swords in reverse， 还又出现了一张啊 The Moon in reverse。好，比较明确，就是很多宝贝有可能你们会在过去有一点拖延，你们在做事情的时候是非常求稳的，甚至你们需要很深沉的思考，你们需要去进行一些衡量。本质这种衡量并不是说我们的思维能力啊，或者是行事能力、行动能力偏弱，相反是你们会比较容易再三的思考和衡量。出发点是爱，不想伤害任何人，所以有可能在过去你们积累了很多问题需要深挖和深度解决，但是你们总是会绕开。有可能直面问题是痛的，或者说直面去解决一些问题，去找到我们的这个情感的，不还是物质的，或者是一些事宜的账本，一张一张去核对，对于你们来讲本身就是一件耗神和伤害的事情。不过在这个满月到来之际啊，我们马上现在是新月啊，我们看到月亮的逆位，从当下这个新月开始，我们录影的前后就是新月啊，然后到我们这个2周左右，你们会发现有很多问题你们愿意直接去面对，有可能这个力量来得非常的快，有可能你们会突如其来的有一股勇气和决心去真正的面对我们灵魂的实相，不再用逃避和温吞的方式。我认为在这轮新月和下一轮满月，特别是水瓶的满月到来的时候，你们会非常了解内心当中的所需，而且会变得更加理性，更加具有决策和决断能力。我看到内在小孩希望你们可以直接朝着问题去行动，不管这个问题是什么。一些宝贝有可能这个问题关乎经济，一些问题有可能关乎于我们未来的发展性，有可能关乎于一个判断和抉择。还有我认为你们的行动会是胜利的啊，尤其是在当下开始未来2周啊，是非常好的一个黄金的时段。这是内在小孩的声音啊，想到什么就去大胆的做吧。第三副组来的朋友，你们是被支持的，起码你们被内在小孩支持啊。我们看到 Queen of Cups 有没有很可爱，就像我们和内在小孩坐在一起一样，我们和可爱mini 版本的我们坐在一起啊。好 Queen of Cups， 然后我们继续抽牌来看一下什么样的讯息。我们这边都是 babysitting 的信息，有没有 Queen of Pentacles？ 我们也看到一个内在小孩，非常可爱。也有一些朋友你们当了父亲母亲了啊。我们再继续抽牌来看一下 Knight of Swords in reverse， 有没有？当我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是最安全的。当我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是能量最充足的。当我和你合一的时候，我们就是爱。所以我认为第三副组来朋友，当你们可以合一和稳稳的坐在一起的时候，当你们可以相互去抚慰对方，陪伴对方，支持对方，看到对方的时候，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的烦恼事和伤心事值得你们过度的去焦虑，因为一切都将化为一股慈爱和平衡，非常有爱啊。第三副组来的宝贝 Three of Pentacles， 这代表了共同的协作。 Eight of Wands， Ten of Swords， 好不好？当我们一起协作的时候，一切将会被快速的解决，这些让我们感受到伤害，让我们感受到压力的事情将会很快的移出我们的视野。
所以我认为来自于内在小孩的声音代表了合作，代表了共融，也代表了和解，代表了爱的同时，其实也代表了全新的能量场上的补足和希望。所以宝剑9和宝剑10号以及配上权杖8号代表了很多事情将会在未来2周快速的被解决，只要你们愿意去面对它，愿意跟它共同的去理解和应对眼前的问题。在这个7到8月之间，你们会重新找回你们灵魂的分量，也重新找回你们灵魂对待自己的爱。还有第3组牌的宝贝，你们就是你们灵魂的父母亲。我们总是在讲 reparenting ourselves， 就是重新的做我们灵魂的父母亲。那在我们的生物上和 DNA 上，我们有可能有生身父母。那我们本身因为父母的三维世界的情欲作合，通过父精母血而来到这个世界，这个是我们来到这个世界的因缘和业缘。但同时我们的灵魂有自己的归属和自己生存的方式。所以我认为第3副组的朋友，你们和你们自己本身是永远的一家。当然这并不是说我们和原生家庭的家人有什么样的隔阂，相反是我们会成为一个成熟的整体去面对周围的一切，包含了我们的父母，我们的家人或者说我们的事业呀，我们的感情，也包含了我们周围一切的人。所以我认为其实丰盛的和爱以及稳定的源头和根基永远都是我们自己。第3副组的宝贝，千万不要动摇这个根基，将我们的感情，将我们的意志力或者是我们平衡那个点移到任何人事物的身上。比如说一段成熟的感情是不是可以疗愈我们，或者是另外一个家园能不能疗愈我们，或者是另外一个友谊能不能疗愈我们，我认为都不是。所以有可能很多宝贝你们一直在人生的旅途当中在进行寻找，但同时有可能在回过头或照到镜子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你和你自己同时成长的如此安好，原来你已经把自己照顾成为了一个王后或者是国王。还有就是在你的事业当中，只要你和你自己在一起，一切都是如此的安全，都是如此的充满生机，而且你们可以去任何地方，你们拥有绝对的自由和主权。我看到其实第3副组的朋友，当我们和内在小孩合一的时候你们将会变得非常具有能量，热爱这个世界，热爱冒险，而且你们也会对待自己有高评价，开始具有比较强的主观判断力和行动性。紧接着就是疗愈心轮，我认为周围有人是愿意帮助你们疗愈心轮的。再者就是你们的内在小孩也一样，他也愿意走进你们，帮助你们疗愈你们的心轮。我们第3副组的宝贝愿意抱抱他吗？现在就可以抱抱我们内在小孩非常的可爱，有没有？最后看一下还有什么信息Five of Swords， 宝剑5号的正位。好，我们飞出来的是 The Wheel of Fortune， 命运之轮。好，我们看到是 The Lovers。 好，所以我看到当你们和内在小孩合一的基础底下，我认为有很多在你们的事业当中不再作用于你们，不再 support 你们的关系，这个 relationship， 不管是情感还是友谊等等，还是虚假的合作关系，虚与委蛇的客套，会慢慢的离开你们。我认为你们喜欢实在的东西，你们是知之可悟的人，所以我看到实际和实在，还有就是知行合一本身就是你们的行为准则。我认为在这个年尾，宇宙会投给你们一枚金币，这枚金币有可能是关于你们的亲密关系，有可能是你们踏实的安全感，有可能是良好的物质的来源和基础，有可能是一直你梦寐以求的一个比较好的创业机会，或者是一个 offer 等等。我看到有可能最近第3副组的宝贝正在进行着某一种舍离，这个舍离是一种能量的更迭。还有就是我认为离开你们世界的人，第3副组的宝贝并不需要去过度 care 好吗？因为这边我们有个宝剑5号，我看到其实你们本身这个爱的能量场和求实的精神非常容易引起一些侧面的小敌意和小嫉妒，但是它并不是一种主动的攻击和冲击。只要我们可以内守我们的能量将能量和注意力放在我们自己身上，你们都可以化敌为友，而且呢还是一样，注意力放在我们自己的身上，和我们内在小孩共同的去吸引平等的和谐的幸运，这个才是我们人生的最重要的重点，好吗？然后我们看到金币1号The Hypersis。 好的，那我们的卡牌呢抽到这里应该差不多了因为已经出现了金币1和女祭司牌，代表了你终于和自我和解这个旅途当中找到了自己内在的力量。这边呢有一个新月出现，也代表了我们和我们的高我，也包含了和内在小孩已经完成了一个对话的时候，你的事业当中将会出现一切。好，我们一直以来在等待的，不管是事业的机会生活的平衡健康情感等等，这个 balance 都会到来。那我们这个的 Lovers 和我们的主牌也非常像，有没有？天使正在把一对恋人牵到一起所以说
我看到有很多宝贝，有可能你们的恋人是来自于不同文化背景的人，或者是你们将迁移到一个新的地方，还有个别的宝贝，你们的姻缘是天作合的。当你们和内在小孩真正完成一种平衡、合一和疗愈的时候，这个礼物自然而然会被释放到你们的生命当中，你们有缘结识到你们的终身伴侣啊，他是你的灵魂伴侣。还有一些宝贝，当你懂自己的时候，懂你的人会到来。我看到你们还有一份幸运是关于财富的，这也是内在小孩想给你们的。本身你们就充满了财富的能量，或者是财富的智慧啊。我看到你们其实是可以驾驭财富，但有的时候有可能你们谦虚，以及有可能你们会比较瞻前顾后，所以这个财富的讯息呢，会在未来的半年当中，在我们慢慢成熟的基础之上慢慢透露出来。我们第3步阻碍宝贝千万不要担心任何稳稳的、慢慢的、温柔的和我们内在进行一个合一，在任何情况底下你都是安全的。不管当下这个3维世界当中你舍离了什么，你失去了什么，或者是人生在发生什么样的转变，你已经转了多少个角度、多少个维度等等是不是180度的你人生在发生着变化都没有关系，因为你和你的内在小孩在一起，你是完整的，你是安全的，你的世界是完整的，也是安全的，好吗？在星座信息上我看到土象星座摩羯、金牛、处女，有狮子座和双鱼特质的宝贝来到这一组，还有双子座特质宝贝来到这一组。我们之前讲过有固定星座，那变动星座我们刚刚已经讲到了，有双子座，有双鱼座，然后有处女座，有射手座的宝贝有可能会在这一组当中。在今年的年尾就是从这个水瓶满月，也就是说7月尾开始到我们的12月尾，我看到会有一个幸运周期，所以也希望很多宝贝抓住这个周期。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时间点，就是在这个8月左右可能会有一些变动，而这些变动本身也代表了我们愿不愿意去面对我们的内在，我们愿不愿意和我们当下的世界以及我们会在这个世界进行一个和解。内在小孩会帮助你很多很多，拔去心轮上的宝剑，你们是非常值得被治愈的，没有任何的忧虑和恐惧可以惊扰到我们，只要你们是柔和且安全的，好吗？只要你们的感受是柔和且安全的那在金钱上、物质上，也包含了在合作上、情感上、人际关系上都会拥有比较和谐的可能性。最后看一下天使给我们的建议和指引，包含内在小孩的指引是什么。第一章呢，我们可以看到 Happy Dreams， 好吗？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月亮的祖母也在一个弯弯新月上，我们看到这个新月的信息是非常的符合我们今日的气场，因为在我们录影的时候呢是新月到来的日子。我们可以看到内在小孩正在跟我们灵魂的祖母共同安睡，所以在睡梦当中有可能我们会去到非常可爱的地方，有可能会见到我们一直想念的家人，在天国的家人等等，或者是月亮上的女神、月亮上的守护神和母亲、祖母等等。信息是 Dreams take you to special places that you cannot visit during the day， 好吗？梦境将会带我们去一些特别的地方，这些地方是我们白昼的时候到达不了的地方，所以最近一些宝贝会在梦境的深处有非常神奇的体验和体会，而且我看到你们有可能会和你们的之前灵魂上的兄弟姊妹有一种共同经历灵魂震动的感觉，可能会和他们相遇和你想念的人以及和你亲切的人相遇。有很多宝贝你们是星星小孩、星际小孩等等所以有可能和你们灵魂正在共通的家族或者是兄弟姊妹是很多的。第二章呢是我们的 The Inner Child Oracle， 我们抽到是14号和36号的数字。 Flow with the rhythm, get lost in the rhythm of the moment today。我们看到的都是一种庆典还有手拉手，还有很多灵魂在一起的样子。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绿色的圆圈和星云的震动，我们可以看到莲花样式的水晶。所以我看到一些宝贝，你们的灵魂家园当下正在开一些法会和庆典，有一种庆祝仪式的感觉。各位宝贝，你们有可能来自于昴宿星或者是七星仙女团。还有一个信息就是在未来2周当中，你们有可能会做到很神奇的梦境，参加一些庆典跳舞和欢庆等等，这有可能都是灵魂发送给我们非常高频率的震动，在告诉我们我们可以用高频震动的方式让负面能量被释放和驱散。那我们的灵魂家族也包含了我们宇宙深处跟我们灵魂可以共振的7到9维度，在帮助我们去完成非常重要的灵魂提升和升维。
我也看到有可能最近呢，第3副组的宝贝，你们的灵魂家族有可能有一些需要庆祝的事情啊，有一些好的事情在发生。虽然说我们当下这个3维世界是非常震动和变换的，但是在高维度当中，你们有另外一个场景，另外一片景象，而且尤其你们的灵魂家族会为了你们灵魂的觉醒而大肆的庆祝，给你们很多的掌声和鲜花，给你们很多的奖励。这个奖励我们刚刚讲包含了3维当中的奖励等等啊。如果一些宝贝你们喜欢跳舞，或者说你们喜欢音乐、乐律等等啊，你们都可以跟着音乐去进行这个频率的震动。我看到有一些能量正在被释放的同时，宇宙正在置换新的以太来到你们的生命当中，有可能这也会改写你们当下的有可能是磁场网格的状态，改写我们 DNA 当中的一部分，让我们在睡梦之间或者说无意识之间呢，正在完成一个更高意识的合一和统合。而这个统合的原则就是爱，最高原则就是爱，而你们是本着最高原则来到这个3维世界的，所以你们是非常具有荣耀的尊贵的灵魂，好吗？我看到你们的灵魂是很尊贵的啊，所以第3副组的宝贝一定要记住这一点，并且在未来的这个旅途当中和行程当中呢，多多的将我们的爱和原则以及温柔的能量转化为坚强的意志力和某一种行动。我看到在未来的半年当中，你们的世界当中将会有好事降临，祝福大家。还有就是坚定的和内在小孩站在一起啊，跟他合一，温柔的跟他去观看或者观想周围的一切。我认为用这样温柔的方式，你们就已经成了某一种意识上的统一和和谐。我看到祖先也会帮助你们通过这种和谐和统一的震动去完成更高能量的置换，也帮助你们将幸运置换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所以祝福大家，非常感恩跟大家今日的连结和共同的学习。我们今日的传讯就到这里，希望可以帮助到第3副组朋友取得需要的讯息、能量和疗愈。欢迎大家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在我们的 Star Cecil Channel， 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